安尼我就起讲。线顶的朋友，大家好，欢迎大家来参加第243回的世界台湾文化论坛。就是世界台湾文化论坛为2021年起讲，一礼拜一摆。目前是阮吉南书院一个月会斗换一场。就是阮来找迄个讲者安尼。阮的主题是台语讲万通面。头仔影着迄个，我家己袂记得第几摆啊。迄个明显台湾片写第10摆吼。阮之前捌找过迄个工程师来讲 AI， 嘛有找过迄个石鼓这边牵红线的，开鸡排店的，嘛有找过讲迄个人本好的牌，讲法拍的国会游说，美国东军等等。吼，遮个影片都是伫迄个世界台湾文化论坛的 YouTube 频道内底拢找得到。以下就简单小解金南书院，但是我找一个投影片。好，阮金南书院是2024年伫北加州石鼓这边成立的无主摊的组织，吹沙台语振兴，提升台湾人的族群意识。逐个月阮拢会举办实体的台语活动，或者请卡，已经办过足侪摆最近嘛开始一礼拜一摆的囡仔共学团，或者汤生丸，都是当时恁人伫咧北加州这边欢迎来参加阮的活动。好阮嘛有线顶的活动，包括亲像这定期拢会办的线顶的读册会，嘛有伫咧台湾学校开袂少台语课。阮嘛有最近新开的一个大众媒体台语，就是为大众媒体来学一寡台语的新词台语的知识等等。好最近嘛拍算，这是几月开始？8月开始，嘛要开一个用请迄个工程师来教咱用台语教咱教工程师用一个 AI 来写课安尼。好，阮嘛有一寡出版品，这台语囡仔课本好诶牌甲人本合作诶，阁有即个最近新出诶牛地诶初学，伊是一个讲数学原理诶一本册。好，若是对以上即寡物件有趣味，欢迎来就是关注阮诶网站。阮的社交媒体位遮会使找得到，都是会使得到上新的消息安尼。今仔日咱是邀请到台澎国际法律建国连线的创立人黄胜峰先生。毋知影大家敢有伫迄个网络顶头看过迄个法律建国相关的讨论？敢会好奇讲，法律建国是在讲啥？我家己头一摆。少侪当进前，头一摆看到迄个法律建国的论述的时阵，就是迄阵头一摆看到，感觉讲，一群人伫咧上康上芳安尼，你去国际上讲遮个代志，敢有人会插你安尼？毋过，就是了解愈来愈侪台湾的历史，知影讲当初台湾敢若是交互中华民国代管了后。阁有了解愈来愈侪建国的理论了后，我感觉这条路有影有道理，大力支持。黄胜峰先生伊是台法律系毕业，台北大学刑法的硕士，伊阁走去迄个英国伦敦大学学院读国际法的硕士，对迄个法律建国理论了解真深。相信大家毋管有啥物问题，拢会使提出来讨论，伊绝对袂互你考倒安尼。先讲一声歹势，因为我今仔日为着台语时间，我爱为迄个台湾尾，总去台湾头，所以就是我等者就爱先偷离开安尼。后半场就交互阮书院另外一位理事冰涵来主持。好，刷落来就交互黄先生。好，多谢。我先甲我这个 sharing 关起来。安尼主持人好吼，大家今日来到遮的朋友大家好吼。我是黄胜峰，感谢个金南学院吼，互我有这个机会啦，来甲大家分享这个法律建国吼。
即个对台湾即个未来吼，相信讲大家拢有真侪想法吼。其实伫台湾遮法律建国其实应该是足少数的啦吼，因为大部分的人即马可能大家拢听过，主张都是正名制宪国家正常化嘛吼。为虾米讲咱即个会有一群人咧讲即个法律建国吼？我相信就是讲可能是咱即马有一寡讲法，讲过去一寡做法吼，咱可能大家看了后思考讲，可能佫有除了即马所讲的即个方法以外，是毋是佫有其他的路会使行啦吼？当然讲大家的目标拢是共款，拢是希望讲台湾会使变做未来会使变做是国际社会拢信任的主权独立国家嘛吼。所以讲你即个时阵，大家拢有家己的想法啦吼，拢会去替台湾去找出路啦吼。所以讲我今仔日就是马上透过即个机会吼，来甲大家来介绍即个法律建国吼。你即讲的即过程当中内底吼，可能若是我内底若是讲到一寡甲大家即马目前的一寡想法吼，还是讲看法无啥无共款的部分吼。就请大家小包容者吼，因为你遮即个部分就是因为讲都是无共款的观点啦吼。倒一个观点是正确的吼，倒一个正确倒一个方式可能较有效吼。我想讲，就是大家会使搁听较侪物件了吼，家己再豆来做判断吼。你遮即个文我嘛甲大家强调吼，所以今仔大家分享遮即个物件，我毋是讲我讲的一定对吼，我嘛无讲甲我的讲法无共款的人都是毋对吼。主要就是讲到底即个讲法即个做法到底是有道理无道理吼，就是讲咱爱按照实际上的局势、实际上的状态吼，来决定讲包括当然讲咱大家要达成的目标是啥物吼。来做这个决定。刷来吼，我想应该会使分享这个画面。好，唔知影这个大家敢有看到我即马分享的这个画面？有吼。好，你遮吼，我想我就开始讲啦吼。因为讲今仔日其实我准备一寡物件啦吼。内容可能会较济我唔知影讲。唔知影讲你即摆即演讲内底即时间是毋是有够讲煞吼？要毋过无要紧，就是讲，我若是讲你即演讲时间内底无法度完成吼，那即个做出来即个 PowerPoint 吼，卖请即个咱主办单位分享大家吼。若是讲，因为我知影讲即摆即演讲，除了台湾这边，阁有即个美国这边嘛，美国这边东方甲西方这边吼。所以恁的时间甲台湾遮可能无啥共款，台湾遮这边是早起10点啦吼。美国遐应该是暗时吼，所以讲若是大家若是听了，就是讲较晚就是想要休困讲才先休困，因为讲应该只有录影嘛吼，所以即后壁部分会使即大家有时间休再过来看吼。好，刷来个继续开始。讲上一开始当然先大家讲一句话，相信讲真侪人拢知影讲即个 George Orwell 吼，有一个1998吼，这本册吼，伊内底讲了一句话，想控制过去就控制未来吼，想把握即马现在就把握过去啦吼。所以讲，咱即马有真侪对台湾即马现状的理解吼，甚至讲包括伊的未来爱安怎行吼，基本上咱拢是有诶时阵，咱家己本身的认知吼，拢爱看讲咱即个想法是为倒来吼。所以我讲。你即个时阵，就是咱可能要定定爱去思考，讲咱即马所想的，即个到底是啥甲人讲的。过来就是讲你遮即个部分是安尼吼，拄则讲吼，就是咱即马对台湾的未来有真侪做法吼，真侪想法吼。我就跟咱举一例吼，日本吼，即个故事啦吼，2007年的时阵办一个马拉松啦吼，因日中内底因为带头的即个。领出的即个人吼，伊掂着路吼，结果吼，即个263名即个选手内底吼，敢若剩一个吼，有行的路线是对的，其个人伊就赢啦吼，其他262名伊拢掂着路吼，所以因拢资格拢无互取消去吼。即个故事基本上是安尼吼，就是讲，咱会使看就是讲，带头的人有可能带毋着路啦吼，另外就是讲。因为到上尾要真正行着路的只一个人吼，其他262个人拢行唔着路，所以你缀较侪人去行，
你行迄条路无一定是对的啦吼。啊，过来就是讲，这263名内底262名拢总啊上紧的吼。啊，结果也毋过上尾后真正完成的是上尾的一个吼。所以讲新出发的人吼，无一定会先到啦，无一定会先到位吼。啊，我想讲，这基本上嘛是咱即马咧讲一寡台湾的建国论述啊，吼，啊，伊讲做法加一步。我想讲，因为有真侪前辈吼，啊，过去嘛有用真侪时间咧拍拼吼，啊，也毋过就是某一个程度来讲，就是毋是讲因做的毋对吼，也毋过有诶时阵就是讲，我想讲咱有一个了解，就是讲。先开始去行，哎，讲用较侪时间，哎，较侪人行的迄条路吼，伊迄无法度保证讲，迄一定是正确的路，所以讲到底倒一条才对，哦，即个议员爱豆豆去思考。啊，另外一点就是讲，哦，嗰点刚举一个吼，咱运动内底有些triathlon 嘛，吼，啊，这铁人三项啦，吼，啊，内底有游水吼，啊，骑控车吼，啊，有走啦，吼，马拉松啦，吼。啊，每一个阶段吼，其实状况无啥共款吼，所以讲你若一个受水的时阵，你用迄个行迄个做马拉松的方式，当然无法度完成嘛吼。啊，你今仔日骑控车啊，骑脚踏车，你今仔日用受水的方式嘛无法度完成嘛吼。啊，所以讲你遮即个部分就是讲，有诶时阵一件代志咱要完成的时阵，可能会分做一阶段吼。啊，每一个阶段需要的方法是无共款的吼。啊，所以讲咱咧完成这件代志的时阵，就你爱看讲，你即马是咧倒一个阶段嘛吼，啊，你这个阶段的目标是啥物？啊，你爱用啥物款的方式去处理吼？啊，所以讲，我相信我大家拢知影，就是这台湾建国吼，台湾独立吼，这件代志其实已经大家已经拍拼足久啊啦吼。啊，个过程当中内底嘛，经过真侪阶段，每一个阶段拢有无共款的条件吼，拢有需要处理的问题都无啥共款，所以基本上嘛。需要用无共款的方式吼，才有法度去完成有法度完成啊，经过迄个关卡吼，所以伊这个部分可能就是咱即马来讲，这台湾这法律建国的时阵吼，其实嘛是要互希望大家会使思考这就是讲，咱这很出席吼，这个咧处理这一寡代志的时阵吼，是毋是即马状态甲过去吼23年、20年、30年。50年以前的状况，可能是不是无共款啦？啊，若是无共款，是不是即卖方法都要改变吼？啊，所以这嘛是另外一个思考点。啊，过来就是讲，你这是希望甲大家，甚至是做一个有风车啦吼，嘛是甚至嘛是讲希望讲大家甲我或者讲啊，若是有听到我即个讲法的时阵，甲我包容者，就是讲是安尼吼，这个。大家过去这几60年一直都听过真侪甲台湾法律建国吼，台湾建国、台湾独立有相关的一寡论述讲法吼。啊，基本上是安尼吼，这个新的甲旧的讲法吼做法吼，新的可能会取代旧的啦吼。啊，嘛无一定讲一定取代，你有可能讲新的嘛有可能唔对吼。要毋过你旧的讲法吼，你有可能会互新的去取代吼，这是有可能的。啊，过来就是讲旧的论点吼。伊若是讲毋对，哦，若是讲后来大家用客观的这个标准去判断的时阵，讲是毋对。无一定是提出这个问题，无一定是论述这本身的问题，因为伊有可能吼，当初伊咧提出迄个论点的时阵，伊迄个条件，伊迄个环境，哦，互伊无法度哦摕到完整的资料，哦，所以伊可能伫迄个时阵用有限的这个资料去做判断，哦，啊做出来的这个结论。哦，也是伊提出的论述，会使解说伊所提到的物件。也毋过，实际上来讲，佫较侪的资料出来时阵，伊进前所提出的这个论述，可能就爱佫调整啦。吼，啊，所以若是讲你遮咱有较新的论述、较新的讲法，甲过去无啥共款的时阵，吼，咱若是今仔日选择讲我接受新的论点的时阵，并毋是讲旧的论点迄个人有啥物问题，吼，就是讲你这部分基本上只是代表讲提出过去旧的论点的人，吼，伊迄个时阵受到一寡限制，所以互伊迄个时阵会提出迄种讲法，吼。所以提出新论点，吼，并毋是咧
讲即个过去提出过去的论述的人有倒位做毋对啊，是安怎多喏？毋是安尼吼，基本上这是咱就是一直咧求新求进步的一个过程啦吼。过来就是讲，咱若是今仔日吼，按照客观的即个标准去判断了，认为讲，即个新的论点较有道理吼。你即个时阵，咱嘛爱知影一件代，就是讲，我承认讲旧的论点有所在毋对，吼，并毋是讲阮无否定旧的论点，提出旧的论点的人伊的贡献，吼，迄是两回事啦，吼。提出过去旧的论点的人，伊迄个时阵提出的论述，吼，伊一定都有一定的贡献，吼，互大家对迄个时阵对家己所伫的即个状态哦，有较明确了解嘛，所以一定拢有一寡贡献。所以讲理解这个部分，希望大家理解心理上吼，嘛爱有一个见识，就是讲，若是讲今仔日有新的论述出来的时阵吼，无一定吼，你若是接受吼，你无需要因为讲我接受这就是表示我否定嘅提出这个过去旧论点的人安怎无毋是啊，这完全毋是这种人归人吼，论述归论述，主张归主张啦吼，所以接受一个新的论点无。代表讲你爱否定嘅提出过去旧的论点的人，这完全无共款吼。所以希望讲，若是讲大家像讲，我相信讲嘛是个前辈吼，你这个议题顶头嘛做真侪研究吼。我是想讲，你若是认为讲你所提出的论述主张上，就是讲可能甲后壁较新的一寡论述主张有冲突吼。你嘛无需要因为讲。别人的讲法甲你无共款所以你就讲是毋是对我本人的攻击？其实毋是安尼啦吼，这基本上就是大家咧讲论述吼，拢是为了台湾好啦吼。好想讲今仔日吼，因为你讲法你见过嘛吼，所以可有一寡物件较基础的来讲啦吼，因为有真侪这种观念，基本的一寡观念吼，可能大家过去无啥机会去了解好来讨论吼，所以变做讲你讲。甲我讲的名词共款，要毋过意义可能无共款吼所以你这时阵讨论的时阵，有时阵就是无法度好好来沟通啦吼所以我讲理解这份可能有一寡咱就是为国际法的角度来做对一寡迄个概念做一寡定义吼所以首先是讲国家吼过来就是讲来解说讲即马即个这题吧，啥物对台湾法律建国。过来就是讲，来讲即马台湾的现状，即马的困境吼，甲法律建国的关系。所以想讲一开始来讲，啥物有对国家吼，国际法内对国家吼，其实真简单啦吼，伊就是主权国家吼，英文就做 sovereign state， sovereign state， 这是法律上的法律上的国家吼，你国际法顶头吼有所谓的主权国家的法人格，而且国际法的政治实体，所以你一定爱有。这个国家法人格，而且政治实体，政治实体，你才是所谓的主权国家。你若是无这个，你都毋是主权国家。咱定了听到一个讲，就讲台湾即嘛是事实上的国家我嘛爱甲大家讲者，就是讲基本上，事实上的国家，这个是政治的名词伊毋是国际法顶头的名词。国际法顶头并无事实上的国家，这个讲法啦国家就是国家，就是主权国家，就是 sovereign state， 无事实上，因为你国际法内底你讲到国家的时阵，阮会为遐牵出来真侪讲，你是一个国家的时阵，你的法律上啥物权利嘛？所以讲你一定爱是法律上你是法律上的主权国家的时阵，迄个讨论才有意义你若是毋是法律上的主权国家你讲你是事实上的国家，你会有迄种法律上的，敢若国家才有的一寡资格，还是讲迄个能力所以讲这事实上的国家也功能啦就是讲你来讲这毋是主权国家地位，也毋过实际上的运作时阵，伫外观顶头运作的时阵，类似主权国家的政治实体所以讲即马就是理解这个部分，就是大家可能爱分得清楚，就是讲事实上的国家这个可能是政治，基本上是政治语言啦那基本上一般会讲这个。用这个名词的，我相信嘛，大部分拢是政治人物啦，伊会用这个讲法来去讲过来就是讲，相信讲大家应该拢听过就是讲国家毋过你翻译面对国家英文的名词，基本上有3个啦相信讲大家应当拢听过啦像第一个对 nation，nation 这个物件nation 这个
名词吼，伊重点是放咧人，重点是放咧人，吼是一群人啦吼。所以你基本上 nation 这个主要是讲你是人，你伫血缘顶头，是讲文化顶头吼，你是大家有共同的意识的这个共同体的群体啦吼。所以基本上迄是一群人咧共济吼。nation 吼无一定是国家啦，因为讲 nation 主要是讲人，过来吼 nation 这个名词吼，其实较好的翻译是可能是民族啦，民族。因为讲咱英文内底有一个对 nation state， 这个咧翻译变做讲民族国家啦，民族国家吼。你讲咱若是甲 nation 翻译变做国家，你 nation state 就变做国家嘛吼，就足奇怪吼。另外一点，有的人伊会讲 nation 翻译变做国族，国族。其实这个翻译是较无讲遮尔透动啦，因为第一个就是讲，毋是所有族群因拢有家己的国家。咱有一寡民族，伊家己本身无家己的国家，伊无家己的国家，你甲伊叫做国族，那就奇怪吼。因为伊无国啊，因本身因并无因用伊家己本身的民族，家己一个民族家己成立一个国家嘛。所以你甲迄个民族，甲迄个族群叫做国族，有淡薄怪，淡薄怪吼。过来另外一点就是讲，有的时阵有一个族群，伊刚一个时阵伊建立足一个国家，像讲首先讲大家拢知影有一个斯拉夫嘛，斯拉夫民族，斯拉夫民族，因就建立真侪国家像讲 Russia 这个乌克兰啊，乌克兰啊，个些 Belarus 啊，白俄罗斯啊，Belarus 这因这拢是这个斯拉夫啦，拢是斯拉比亚因所成立的这个国家嘛，所以你的这种讲或者个人国族，若是到底是倒一国？你是迄个 Russia 国族，还是乌克兰国族？所以讲迄个斯拉比亚这个部分，因家己本身，伊这个民族，翻译变做民族可能较好。另外一点，你讲你若是有的时阵就真侪族群，大家共同来建立一个国家嘛，所谓的这个多民族的国家。你这个时阵你个甲中某一个国家、某一个民族、某一个族群，甲讲迄个叫做国族，这嘛足奇怪。应该讲你就敢若讲中一个去包括所有的安那，这嘛无讲介有道理。所以讲较好的这个翻译是该叫做民族啦，民族。过来另外一个定听到的大家报纸顶头啊，讲新闻顶头定听到的台湾人听到就欢喜的就是 country country 这个词基本上伊是咧讲的是地区啦，伊是讲一个地理区这个地理区较特殊的部分就是讲，这个地理区一定要有一个管理者你敢若一片地，伊袂号做 country 你这片地顶头的人因家己本身有一个组织咧管理的你这个时阵咱会甲伊号做 country 啊号做 country 你有这种情形，这片土地，这个所在你号做 country 伊讲伊无一定是主权国家，无一定主权国家举一个简单的例像我相信大家拢知影讲英国英国咱讲英国其实实际上应该是联合王国啦联合王国United Kingdom United Kingdom 伊家己本身伊是四地夹起来伊是迄个苏格兰英格兰威尔斯北爱尔兰所以讲就英格兰迄个 Scotland North Ireland 甲 Wales 你看这四地因本身因咧国际法顶头因拢毋是主权国家，因是联合王国的一部分联合王国因本身叫这来这四地每一个因拢叫啥叫做 country 所以讲 country 这个名词 country 这个名词你咧用的时阵你无一定是咧讲国家所以讲咱定去看到像讲有一寡国家的议员伊会讲伊认为讲台湾就是一个 country 台湾人就足欢喜讲就是讲因遮这个国家的这个国会议员都承认台湾是主权独立国家，我讲无毋是因只是有咧承认讲台湾即马即个所在伊是一个有一个管理者的一个所在并毋是讲伊就是国际法顶头的主权国家啦所以你会看着讲有诶今仔像讲美国，还是讲其他的国家，因的本身的政府
吼，因并无承认台湾是国家哦，吼，因政府无承认台湾是一个国家哦，吼，也毋过因伫一寡文件内底赶快用 country 这个名词来形容，哦，来讲台湾，哦，所以咱来知影讲，你若是讲今日讲 country， 你就是是这是一个主权对国家，为什么这个国家伊无要承认台湾是一个国家？吼，这都会相容吼，所以咱知影讲 country 这个名词吼，伊伫国际法顶头的意义，吼，甲大家所想的可能无啥共款。啊，一般咱听到基本上都是政治人物在讲啦，吼，所以咱就知影讲，因咧讲的迄个 country， 吼，伊要表示的迄个部分，基本上伊是要达成一个政治的目的，吼。好，所以讲 country 这个名词袂使直接甲主权国家吼，甲伊讲当作就是主权国家。啊，上尾就是 sovereign state， 吼，这就是法律上的物件，这是完全按照法律来讲，这就是主要来讲国际法顶头的主权国家，吼。所以这是符合国际法顶头意义的主权国家。过来吼，我想讲，相信讲大家一直拢有听过一个所谓的这国家四个要素嘛，吼，国家四个要素吼。啊，相信讲大家都有听过嘛，吼，像进行这个赖清德总统，吼，中华民国政权赖清德总统，吼，伊嘛咧讲伊什么国家10讲，吼，10个演讲内底啦，吼，伊就去讲着讲，什么人口啊、土地啊，吼啊、政府啊、主权啊，吼，伊讲遮些物件，吼。但毋过其实这个是其实是毋对的啦，吼，这是其实毋对的啦，吼，因为我相信讲大家对这个印象吼，连讲若是讲大家过去有接受过这个中华民国政权的这个教育吼，你会好对这个国家四个要素就是这4项嘛吼。因为我其实实际上伊这是甲伊内底有甲你改变伊的一寡观念啦吼，伊甲主权放伫内底吼。啊，实际上因对主权的解说是讲，你会使就是讲对内吼上悬的权利嘛吼。啊，所以讲你若是安尼想，你就感觉讲，你对这个所在有法度用有迄个权，有迄个时代，有迄个在调，甚至用武力去管理这个所在，迄就是有主权咯。无啦，这基本上都是甲这个事实上这个控制权，甲你讲这就是主权，这是毋对的讲法啦吼。啊，所以讲基本上，为什么中华民国伊咧教这个？所谓国家四个要素的时候，伊会去甲主权放伫内底。基本上，伊就是要互你接受讲，互你相信讲，只嘛因为伊即嘛甲你管，伊互你相信讲，只要有迄个材料甲你管，迄就是有主权。你就会互伊，你就会误解，你就会好做讲伊对台湾有主权。吼，实际上根本毋是安尼哦。所以迄这就是一个插仔话啦，吼，一个白插话，吼，白插话。好啊。实际上应该是安尼讲吼，主权国家有4个资格的特质啦，吼，特质。啊，这吼是大家定去听到蒙特维多吼，蒙特维多吼，这个国家权利义务公约吼，国家权利义务公约吼，第1条来去讲有4项物件吼，一定的人口吼，啊有范围有特定的这个土地吼，啊有政府，啊有外交的能力吼，无主权这2个字啦吼。啊，当然第1个就是国民嘛，吼，啊，你有领土，啊，佮有政府，吼，佮有外交，吼，有外交的能力，吼。要毋过你遮这个部分咯，其实定去听到真侪人咧用这个所谓国家4个特性啦，吼，特质，吼，这个物件，因为因拢甲你讲做4个要素嘛，吼，所以要毋过因咧用的时候，基本上迄用法拢就其实是无正确的吼，因拢是。我讲是先射箭再画靶，吼，就是讲因想要证明讲啊，台湾就是已经是主权独立国家，所以因咧遮讲一寡解说的时阵，因就甲即个所谓国家4个要素，吼，因就解用迄个方式，等于讲你只要有这4项，你就是国家，吼。实际上这伊毋是安尼用的啦，吼，这4项物件，吼，其实是拢咧排除讲某一个所在，吼，某一个看起来敢若是国家的物件，伊到底伊是。该排除讲，其实伊毋是国家啦，哦，就是讲，今日若有一个所在，哦，有一个所在，伊讲伊家己是国家，哦，啊，咱是按照这4点，吼，去看讲伊是毋是这4项伊拢有，伊若是4项伊拢有的时候，基本上你会使讲 OK， 至少你有满足这4项，哦，所以我袂用这4项甲你排除掉，哦，无讲你毋是一个国家，也毋过你有可能有其他的项目。
会排除讲其实你根本毋是一个国家，所以讲伊会使排除一个政治实体，甲伊讲你毋是国家哦。也毋过你无法度讲某一个政治实体你是国家。然后讲简单举一个，就像讲猪啦咱讲猪猪有4支骹嘛猪有4支骹所以咱若知影讲，若是今仔有一个生物伊讲伊有一个动物伊无4支骹，伊干那2支骹咱就知影讲，你这个动物绝对毋是猪因为猪有4支骹嘛所以猪一定要有4支骹所以若是今日看到一个动物伊干那2支骹，我讲你安尼你绝对毋是猪也毋过咱今日看到有一个动物伊有4支骹，就表示讲伊是猪吗？毋是安尼嘛所以讲，而且这文咱刚才知影讲，这4项这4项4个这个资格的这个特质伊是你若是国家，你一定会有这4项啦也毋过有这4项，你无一定是国家因为其实国际法顶头，佫有其他真正佫来判断讲某一个所在到底是毋是一个国家，其实佫有其他的条件。迄是上基，这4项是上基本的物件，毋是有这4项就是所以讲，而且咱讲国民因为这国民当然你要有一个国籍嘛，你要摕这个国家的这个政府的这个国籍国际法咱有讲国际法内底就是讲，这个国家伊所定的一个法律咱国籍要哪摕到话，咱还未出生就摕到的出生就讲你是本来是这个国民，你的后代所以你就直接你就是摕到这个国家的国籍过然后你这出生在某一个国家的领土顶头，你就直接摕到迄个国家的国籍基本上世界上大部分的国家啦因为国籍基本上拢是按照人所以讲因的国民的后代基本上伊个国家拢会承认讲伊有迄个国家的国籍有诶较少数的国家是讲你今仔日出生在伊的领土顶头，你会有法度摕到迄个国家的国籍相信讲上有名的就是美国嘛所以讲咱有知影讲有的人就是想要摕到美国的国籍，所以迄个大巴肚的，你就会还未生的时阵，就紧撞去美国遐伫遐生囝还有另外一种就是讲中啊一个啦就是讲这种做法就是讲，你是讲基本上是先按照人若是讲你按照人这个规则去看，这个人无法度判断讲你是毋是这个国家的国籍你这个时阵，你永远是无国籍的时阵，你会看讲你是毋是咧出生在这个国家的领土顶头？你若是你就会再摕到迄个国家的国籍像讲有的人伊爸母毋知影是啥，所以你就毋知影讲伊是倒一个人嘛要过伊若是出生像伊若是出生，像讲出生咧日本的领土顶头日本的国籍法伊嘛讲我毋知影你的爸母是啥，要过你出生在日本的国土顶头，所以你就会使摕到日本的国籍基本上大部分的国家因拢是选择这项，因为国籍法拢是这项啦，所以讲第一个先看伊的爸母是毋是迄个国家的国民，若是你就是伊的后代就是迄个国家的国民若是爸母毋知影，还是无国籍也毋过伊是出生在迄个国家的领土顶头，安尼伊嘛会互即个出生的这个会摕到伊个国籍还有一个物件是规划啦规划规划这就是家己选择的。出生是无头紧的嘛，咱毋知影讲你出生伫倒位所以规划这是家己选择的这是自愿的部分所以你若是自愿，你就要按照迄个国家所定的规则去完成相关的程序，才有法度摕到迄个国家的国籍国际法顶头有一名所谓的无国籍的人，这都是无任何一个国家的国籍的自然人啦自然人这个基本上都是咱有血有肉的人啦还有另外一种所谓的法人这就是像讲公司啦这个公司会讲是政府机关啦什么 NGO 啥基本上这拢是所谓的法人法人这就是按照法律所成立的法人一定是按照法律成立的，所以法人你若是讲伊的国籍，基本上就是看伊是按照倒一国的法律去成立的你就会判断讲这是倒一个国家的法制
啊，今仔日你若是有一个法人，你是按照国际法去审理的，啊，基本上你对国际法顶头国际法的法人啦，就是讲国际组织，你就是国际法顶头的法人。啊，因为我咱即马咧讲国民，所以讲咧国民内底诶法人这你就看讲你是按照倒一国诶法律去审理的。啊，咱即马最近我相信讲大家拢有定定有咧听，就是讲到底这个中配到底是毋是中华民国国民？啊，真正讲啊，你都是中华人民共和国的国民啊，你无台湾国籍，啊，而且这个部分是安尼就是这个。当然，咱会使安尼想啦，要毋过我想讲，到底迄人有国籍，有中华民国国籍，是毋是所谓中华民国国民那应该是要按照中华民国政权家己本身的规定去判断的所以咱首先咱就先看中华民国宪法第3条内底讲就讲，有中华民国国籍的人是中华民国国民，对吧？啊，咱就看中华民国国籍法，啊，国籍法这个物件是安尼相信讲真侪人看到国籍法的时候你毋知影讲中华民国国籍法你好做讲迄是中华民国来到台湾遮来遮再定的嘛？无中华民国国籍法是1929年的时阵就开始实行的啊，1929年的时阵，中华民国政权搁在中国啊，1929年相信大家拢知影台湾是日本的领土，台湾人迄个时阵是日本人啊，所以咱看1929年的时阵，中华民国国籍法内容是啥物咱就看讲 OK 出生的时阵讲，第一出生的时阵老爸是中国人啊，你就是中华民国国籍然后讲你出生的时阵老爸已经死啊也毋过恁老爸死的时阵是中国人啊，你就是中华民国国籍啊，恁老爸若是毋知是谁还是无国籍啊，恁妈妈恁母是中国人你嘛有中华民国国籍第4项就是讲出生在中国的土地顶头啊，你老爸老母都毋知影是谁，还是讲恁拢无国籍，安尼你嘛是有中华民国国籍啊，这个就是中华民国国籍法这个是为中华民国的这个立法院遐所写下来这个图这个资料都伫你遮大家拄则讲的这物件拢伫遮所以这是中华民国国籍法啊，咱看遮这个版本一定用到什么时阵？中华民国89年89年2月9号中华民国89年2月9号以前拢是用这个版本的国籍法去摕到所有中华民国国籍的人，拢是按照这个版本的国籍法去摕到中华民国国籍啊，中华民国89年是西元2000年啦西元2000年，所以讲在座各位，你若是咧2000年进前出世的，而且你有所谓中华民国国籍，你即马手头有所谓中华民国国民身份证讲恭喜大家你的中华民国国籍拢是按照拄则讲的这个版本去摕到的啊，那就请问大家，就是讲恁爸爸是中国人吗？恁妈妈是中国人吗？啊，是你出生在中国这个土地顶头咧啊，所以这就是中华民国国籍法啊，这2000年足趣味的因为即马真侪政治人物都会讲1996年嘛，1996年总统直选对吧？台湾变做主权独立国家啥？中华民国国籍法按照这个规定，你摕到中华民国国籍，一直到2000年拢是这个版本。所以1996年的时阵，咧中华民国办的总统直选内底投票的人，你是啥物身份？我是想讲，这个大家会使个思考一下1996年投票的人，法律上是啥物身份？啊，2000年第一摆修正嘛，修正了就重点是安尼伊是甲内底本来的中国人直接改变了中华民国国民了伊这代表讲法律上中华民国国民就是中国人我无甲你骗拄则这个这个1929年遮拢中国人嘛，对吧？中国人嘛出生后了中国国民嘛，拢改做中国人啊遮本来是中国地，对吧？本来是中国地即马变做中华民国领有这咱来想啥物有咧中华民国领有好，咱就看中华民国定义是啥物物件2011年2011年，中华民国法务部因为就是法律的问题，因咧问讲咧大陆地区犯罪中华民国人民
是咧中华民国领有来犯罪，还是领有啊犯罪啦？哦，有两种讲法，一种讲国家统一进程，哦，袂使算咧中华民国领有内底，哦，另外一种讲法讲有啦，哦，即个中华民国无放弃的主权嘛，所以犹原是咧中华民国的领有内底犯罪。因的结论是啥物？哦，第二种讲法，所以大陆地区是中华民国领有。这是什么意思？这是什么意思？这表示讲，若是按照中华民国国籍法，1929年一直到2000年的这个版本，所有大陆出生的人，拢是咧中华民国领有顶头出生的人。所以按照中华民国国籍法，因拢有中华民国国籍啦。而且1929年中华民国国籍法就已经实行了嘛。迄个时阵所有的中国人，中国顶头所有的中国人，你拢摕到中华民国国籍啦。咱即马看这对面遐的人啦，是毋是拢是1929年摕到中华民国国籍的中华民国国民因的后代？按照中华民国国籍法的规定，遐的人敢毋是对吧？遐的人敢毋是就是中华民国国民？所以你遮这个部分咱就要知影按照中华民国政权伊的法律规定去行基本上就是所谓大陆地区遐的人，基本上拢是中华民国国民。当然咱知影讲2023年的时阵因为这民进党执政嘛所以因就咧讲大陆人民无中华民国国籍安怎毋是这我甲大家讲，这基本上是这个函这只是一个行政命令啊，伊无法度取代伊的咧法律上伊的这个赞助伊毋是法律啦，所以伊无法度去甲法律甲打过啦。法律顶头是啥物？你用行政命令去讲你毋是讲我今日写一个行政命令，这个法律顶头就直接改，你要改你要修法啦，修改法律你把用这个方式去解说另外一点因来讲，若是甲中国大陆人民有关系，这个权利义务啥，你用法律来处理嘛？什么法律？什么法律？这个函出来进程，按照这个台湾地区甲大陆地区人民关系条例，函出来了后，犹原是共款的规定而且这个规定拢无改自头到尾拢无改所以完全无变化所以请问等下会再思考一下中华民国国籍到底是倒一个国籍我讲有的人讲是台湾国籍啦我讲会使再思考一下所谓陆配中配到底有中华民国国籍无？是毋是中华民国国民这项大家互我去思考而且我嘛要互大家知影，就是讲对面遐的人有中华民国国籍无？有中华民国国民，是毋是中华民国国民？这件代志对台湾人来讲上重要是啥物？其实毋是对面遐的人有中华民国国籍无？重要的是台湾人家己，咱家己有中华民国国籍无？这才是重点，这是重点。领土这就是讲一个国家按照国际法，会使主张拥有而且会使咧使用管理咧领头人透过这个得到家己利益的时阵，会使排除一下国家的干涉一个土地啦某一个所在是毋是某一个国家的领土，你要按照国际法来判断所以毋是按照宪法，嘛毋是按照地图所以你今仔日一个宪法内底去写某一个所在是阮这个国家的领土无效啦无任何一个国家的宪法有国际法的效力我来讲宪法遮尔厚，我就顶头就写地球就是阮的领土，毋就好你就征服世界嘛无啦，宪法无效嘛毋是按照地图所以讲你地图顶头毋然那画到偌水拄偌水都无效像讲咱拢知影讲阿强因的中国地图内底顶头拢会有因的家母嘛，你老家母嘛边仔拢画一个台湾伫顶头嘛我讲台湾是毋是中国的领土？毋是按照你的地图来画啦我毋管你地图安怎画其实中华民国嘛同款啦，中华民国伊的地图过去一直以来拢是笑海棠嘛，大家拢知嘛笑海棠嘛伊顶头嘛讲伊
台湾嘛画伫顶头嘛。也毋过，中华民国伊所画即个物件，迄敢是真正是伊的领土？哦，即嘛按照国际法来看吼，基本上迄伊迄个图嘛是毋对。另外就是讲，国家领土的范围吼，你嘛毋是按照无国际法效力的国际组织的决议来决定的。吼，所以国际法只要一个国家的领土，你的范围伫倒位吼，你毋是看某某一个国际组织伊的决议安怎写，嘛毋是安尼来定的啦。哦，拢系按照国际法来行吼。所以讲，像讲有人哦，像讲阿强啊，中国人上爱讲啊，什么联合国吼、联合国内底，伊拢讲什么台湾是 province of China， 所以讲台湾就是中国一部分安尼。我讲联合国伊是一个国际组织，伊毋是世界政府，所以联合国顶头伊所写什么物件，基本上迄只是迄个国际组织的看法，吼，伊咧维护国际法顶头的效力啦，吼，就是讲你迄个国际组织，伊会安尼看。也毋过，只是迄个国际组织本身的看法，哦，对其他国家来讲，基本上无迄个限制啊，无迄个效力，其他国家无一定要遵守啊，吼。到底一个所在是毋是某一个国家的领土，按照国际法来行，哦，国际组织的决议并是国际法，哦，哦啊，你领土要摕到，你要碰进来安怎？你要变更哦，你拢爱按照国际法来处理。拢来搞条法啊，领土主权原则上啦，原则上吼，爱透过条约来移转。啊，相信我大家拢嘛定定咧听到一个物件，就是讲一中宪法，一中宪法，哦，就是讲大家拢认为讲啊，就是因为中华民国一中宪法啊，所以讲台湾无法度去度互别咧一中内底，吼，好，啊，若是安尼，哦，咱就要去思考一个物件，来，中华民国宪法内底甲领土有关系的条文内底。伊是安尼写，第4条讲哦，按照国有的疆域，然后呢，疆域安怎讲？哦，疆域嘛，这吼，伊是安尼讲，啊无经过国民大会决议，袂使变，哦，啊，所以咱来讲 ，OK， 中华民国本来国有的这个范围内底，有包括台湾的内底嘛？伊遮无直接写伊的范围伫倒位嘛？吼，啊，伊有经过国民大会，甲台湾领土放伫中华民国是中华民国领土嘛？其实嘛无吼，过来，伊即马征收条文第4条第5项内底共款吼，按照伊国有的迄个条约吼，啊无经过全体立法委员安怎这个安怎断咯，共款啊，吼，共款是这啊，吼，伊无去讲台湾是中华民国，中华民国宪法内底无任何一个条文讲台湾是中华民国领土，吼，无任何一个安尼讲吼，所以即马来问一下吼，中华民国宪法都有讲。再来吼，中华民国吼，大家若过去应该拢知影吼，这中华民国甲咱教是讲1945年嘛，台湾光复嘛，1945年台湾光复。因为即摆中华民国宪法是1946年的时阵定的啊，1947年的时阵开始实行啊，吼，开始实行哦。所以请问一下哦。中华民国1945年就讲台湾光复，台湾已经变做中国领土啊！啊，点啊？中华民国宪法是1946年的时阵伊才定出来，所以台湾是中国领土，这个到底甲这一中的宪法有什么关系？哦，这时间点架袂起来嘛，斗袂起来啊！哦，因为中华民国1945年就讲台湾是中国领土啊，宪法是1946年才出来。哦，所以你即马甲我讲，因为一中的宪法，所以讲台湾甲中华民国甲中国挂袂开，毋是吧？哦，甲台湾甲中国绑斗阵的是中华民国1945年就开始咧做啊。哦，中华民国宪法是1946年才出来。哦，啊，所以若是安尼，哦，咱若是知影讲台湾甲中国绑斗阵这件代志，其实甲中华民国宪法其实无关系。啊，若是安尼啊，既然个问题毋是伊所造成啊，咱即摆去解重新写，敢有啥物有好解决啥物问题嘛？吼，所以我讲，即个理解这部分，我讲咱就是爱去思考，就是讲，即个问题到底根源伫倒位？哦，你要去处理这个问题时，你按照根源去处理。哦，啊，若是讲你所认为这个问题根本都毋是原因，啊，你用真侪时间去处理迄个毋是原因的问题。
你嘛无可能真正解决问题嘛，对吧？哦，咱讲爱对症下药嘛。哦，过来就国家政府吼，啊，国家政府这物件就趣味的吼，国家政府这物件，你一定吼，伊是某某国家内底物件，伊是一个公营的单位，哦，伊是公营单位，伊本身毋是，伊无法度独立，你国家之外存在啦。啊，你政府一定是某某国家的政府，你无讲无国家的什么物件，你讲伊是政府，一定是某某国家的政府。哦，所以一个所在，这个所在，你爱一定是本身是一个国家的时候，伊这个所在才有所谓政府啦。哦，啊，你若是这个所在毋是一个国家的时候，你这个所在，你管理这个所在，迄个名我就讲，或者地理当局，哦，或者地理当局，因为或者 governing authorities。啊，政府吼是某一个国家的物件，政府毋是国家哦，哦，政府毋是国家哦，哦，政府是某某国家的物件。啊，政府本身无法度变做国家啦，哦，因为政府你就是某某国家的物件嘛，啊，你个安怎变做另外一个国家吼？无可能吼，哦，你无可能变做一个国家吼，你就是某一个国家的物件，所以政府无可能变做国家，这一定要弄清楚。过来，所以讲，我等下讲有一个人来讲话，讲什么台湾即卖是什么政府以上国家未满吼，我讲未满，我讲无啦，不合逻辑吼。政府无法度变做国家，所以无政府以上国家未满这种物件，你都是有一个国家，你才有一个政府。啊，你讲有人讲什么为政府净化变做国家，这嘛无可能，这嘛无可能。我就讲，你要先有一个国家，你才有政府。哦，所以你是爱安怎净化变做一个本来就已经有的物件，这嘛现实上嘛是无可能。啊，所以讲政府以上国家未满，哦，啊是讲为政府净化变做国家，这些拢是政治语言，这拢是政治语言，哦，这拢是政治语言。啊，所以讲咱讲啊，即马中华民国政府，啊有人讲叫伊台湾政府啦，哦，啊咱看这中华民国政府伊安怎生出来啊？1912年的时阵，2月12号，你中国遐出现的嘛，哦，袁世凯弄出来物件嘛，哦，按照大清帝国的这宣统帝退位诏什么宣统帝这退位的这诏书吼，授权叫你成立的啦，哦，所以中国人叫中国人成立的，哦，啊伊的工课是啥物？伊是继承本来的大清政府，变做中国政府，所以是中国政府哦。中华民国政府是中国政府哦。啊，1929年12月29号吼，佫发生一个物件，讲所谓的这个，咱过去册本内底都讲什么北伐吼，北伐统一中国啦，哦，啊，这都基本上都是讲这个。有另外一个政权啦吼，所谓这个国民政府啦吼，伊即卖就是讲取代本来的半洋政府，变做中国政府啦。哦，所以这依然是中国政府啊，哦，无变做另外一个国家吼。啊，伫1947年的时阵，12月25号，因为讲咱之前有讲，中华民国宪法1946年的时阵定的嘛，1947年的时阵实行嘛，实行的时阵伊就把本来国民政府改组变做中华民国政府，改组啊。啊，伊依然是中国政府啊，依然是中国国家政府哦。啊，伫1949年的时阵，伊12月7号的时阵，中华民国政府，迄时阵中华民国政权哦，伊就流亡到台湾来啊。哦，啊，所以讲我讲你遮这部分咱嘛要了解嘛。讲1949年的时阵，台湾佫是日本领土哦，啊，台湾人依然是日本人哦，所以中华民国政权是一个中国政权哦，伊流亡到日本的领土顶头，哦，啊，你遮有一个最重要的物件，哦，我希望大家一定要了解一点，就是讲，只有政府，佮有人民的流亡，哦，国家是无可能的流亡的，哦，无流亡国家啦，流亡的只有政府，佮有人民，啊，人民若是流亡，这就是难民啦。哦，人民来流亡就是难民啦。哦，啊，若是政府，若是流亡，就是流亡政府，就是流亡政府。啊，为什么国家无法度流亡呢？因为咱之前有讲到嘛，国家有4项物件嘛，对不？中有一项啥？土地嘛，领土嘛，
啊，领土你敢有法度排咧身躯顶世界做？无可能嘛，对无？国家就是甲土地、甲斗阵、甲做伙，所以国家袂流亡，只有政府甲人会流亡。哦，所以只有流亡政府、流亡的人民、流亡的国民、人民，哦，你袂有流亡的国家。哦，所以有人讲什么流亡国家，这是绝对唔对的讲法。哦，啊，你流亡政府，一个国家流亡政府离开到某其他的所在了，你国家有安尼共一个所在，你袂叮当啊？国家离遐，我讲国家甲土地是别条的哦，所以国家袂流亡，政府会使世界流亡，随你流亡啦。你流亡到倒位，哦，你的国家有安尼共位袂叮当，哦，啊，你这个政府你会在世界走。只要你这个某国家的政府无咧这个国家的领土顶头，你就是流亡政府，你就是流亡政府。哦，所以中华民国政府，我讲伊就是中国政府嘛，就中国政权嘛。所以只要伊离开中国的领土，伊就是流亡政府，伊就是流亡政权，啊，伊就是流亡政权。哦，所以大家可以思考一下，中华民国政府到底是多一个政府？哦，啊，咱即马真侪人甲讲伊好对台湾政府，我讲可能这历史若有机会，应该是要搁进一步去了解一下。过一个外交能力吼，咱定讲外交能力吼，外交能力咱定咱讲所谓邦交啦，邦交吼。啊，这外交能力基本上是按照国际法的规定吼，你用甲国家的往来方式，甲其他国家往来，吼，啊，而且会使互其他国家甲你是用甲国家往来方式甲你往来这个能力，哦，你要有这个才调，哦，这才有所谓外交能力啦，哦，所以讲这是安怎就是讲，你认为讲你甲其他的国家，你用对国家的方式去甲伊往来，让我另外国家伊就无认为讲你是一个国家，啊，讲认为你根本法律上你都毋是一个国家，所以伊无爱按照用国家的方式甲你往来的时阵，基本上你所有的外交能力是无存在的。哦，这外交能力这个部分，这是要透过这实际上的运作，才有法度真正发挥功能啦吼。啊，所以讲你是按照国际法，吼，甲其他国家往来，啊，其他国家嘛是用甲国家往来的方式甲你往来，所以你一定爱是有代表某一个主权国家，因为这都是国家甲国家之间的往来嘛，所以这外交的关系一定是两个国家的关系，吼，所以一定要有代表的主权国家，所以你嘛是某一个所在，你唔是国家的时阵，基本上伊就无外交啦，无所谓外交吼。啊，你这个方式，你按照外交的这个惯例，按照国际法的规范来进行，哦，而且就是讲，这是相对的啦，吼，两边拢爱互相安尼做，唔敢若单方面安尼去家己去讲，唔是你家己国家己爽，无你对方嘛是爱安尼。啊，双方往来吼，你爱产生国际法顶头的效果，对国际法顶头甲外交相关的效果。啊，所以怎样来看吼？即马真侪人拢讲台湾的邦交吼，我讲即马出所谓你看中华民国外交部吼，伊即马顶头阁有12个啦吼，阁有12个吼。这12个内底吼，有2个吼，1945年已经建交的，吼，1933年瓜地马拉啦吼，啊，阁有一个本迪卡，啊，叫做 Holy See 啦吼，这圣座吼，来。啊，咱看看1945年以前建交嘛，啊，当然是甲中国建交啊，迄阵台湾阁是日本领土嘛，你无可能甲台湾建交嘛，对吧？过来1970年，吼，两国2500号决议通过进行建交，2500决议通过进程，中华民国是咧联合国内底代表中国，吼，完全无问题吼。所以你遐进程，吼，甲伊建交的，基本上都是咧甲一个。在联合国内底代表中国的政权建交嘛？哦，你想讲伊讲我讲今仔日我是甲台湾建交，无啊？伊一定是甲中国建交啊！吼，海地啊，吼，帕拉块啊，吼，啊，斯瓦蒂尼啊，吼，伊本来好对斯瓦季兰啊，后来有改名嘛，吼。啊，过来，吼，咧1996年总统直选进行建交，啊，这项下台就讲，因为
真侪政治人物甲你讲，1996年了后，因为总统直选，所以台湾变成主权独立国家嘛。所以若是安尼，你若是建交咧1996年进前诶，你应该都毋是甲台湾建交啊，你是甲，对吧？你应该是甲中国建交啊。哦，你若按照现在政治人物安尼讲法是，应该是安尼，安尼解释才对嘛。1996年，这几个国家，伊是1996年进行建交诶啊。哦，所以，这建交诶，因是甲谁建交？因是甲台湾建交嘛。哦，啊，1996年总统直选了后建交诶，哦，有啦，嘛毋是讲无啦，哦，两个，哦 ，Marshall 加即个 Palau， 哦，这两个，哦，啊，所以咱就要思考啊，起码12个内底，甲咱两个咧1996年所有诶台湾变做主权国家以后才建交诶，头前这10个拢是甲中国建交诶，解释上一定拢甲中国建交嘛，对吧？所以这是到底对一个国家诶邦交无？哦，这嘛爱思考吼。所以讲，咱咪讲啊，看到这啊，就是个台湾呢，跟台湾呢。过来吼，咱讲我咧建国家这个部分吼，即嘛在建国，建国这个物件，大家拢咧讲，真正拢咧讲，吼，甚至讲迄个蒋介石嘛咧讲。我想讲，大家以前也是有听过什么先总统什么蒋公纪念歌啥有诶无印象，到尾啊讲什么反共必成哦，建国反共必成，建国必成，对，反共必成，建国必成嘛，哦，所以讲蒋介石嘛咧讲建国，哦，啊，伊诶建国甲咱诶建国共款，哦，其实咱建国有两个物件啦，咱咧讲基本上讲建国这个名可能代表两个意思，第一是建立国家，另外一个是建设国家，建设国家，啊，差别伫倒，建立国家啥呢？吼，你建立一个国际法顶头有国家法人格嘅主权独立国家。国际法顶头诶，哦，你要建立一个主权独立国家，吼，啊，你是某一个范围啦，吼，啊，即个你要建国即个所在，吼，你若是讲迄个所在本来领土就已经某一个国家诶，吼，你就是所谓分离啦，吼，分裂，吼，分离独立，吼，啊，你若是讲毋是某一个国家诶领土诶时阵，你就直接伫遐建国啊，哦，你就直接建国。啊，行动诶人基本上在国际法顶头对当地，吼，有所谓外部主权权诶主民。你在做这个行动，啊，即马来讲这外部主权权吼，到底什么款的主民有外部主权权？这是国际法顶头来讨论的问题哦。啊，行动的目标是对无到有，哦，本来无这个国家，你要建立一个国家，哦，是最为0到1，哦，0到1啦，哦，所以建立国家的意义是安尼。本来无，即嘛有，这是建立国家。啊，伊的行动哦，伊的法律即个战术就是国际法顶头。因为你的目的是你要建立一个国际法顶头主权国家嘛，所以你的行动你一定要是国际法即个战术的行动哦。啊，你的听数基本上是哦，你看你这个所在领土是某一个国家，毋是一个国家有差别吼。你若是已经是某一个国家吼，你除了按照国际法顶头的方式吼。有效宣布独立以外，你本来的主权国，你该答应哦。吼，你无答应，你这独立就无完成啦。哦，虽然安怎讲，法律上你的独立都无完成。哦，啊，你若是讲本来毋是某某国家的领土的时阵，你就会使只要宣布独立，吼，有效按照国际法宣布独立，基本上你就是一个国家。哦，啊，这已经是某某一个国家的领土，啊，你会晓。你爱宣布啊！你爱主权国家爱同意这个部分才有准绳。这个部分我讲就简单举一个例啊，科索沃吼，科索沃吼，我相信讲大家拢知影嘛，这是迄个塞尔维亚 （Serbia） 吼，Serbia 伊即马游玩搁咧讲，就是讲迄个科索沃是伊的领土嘛。因为咧国际法顶头，科索沃确实吼是塞尔维亚 （Serbia） 这个国家的领土。哦，啊，虽然讲科索沃伊有宣布独立，也毋过塞尔维亚无同意啊，伊一直无同意。所以咧，国际法顶头，科索沃其实也毋是一个真正的主权国家，也毋是一个真正主权国家。所以，伊有真正免讲联合国这个部分，伊就一直卡掉，真正国际组织嘛卡掉，卡伫这个所在。伊若是有国际组织有互伊入去，伊基本上毋是用迄个会员国的身份入去，伊是用其他的方式入去，可能是决策员啥其他的方式入去。
啊，所以讲，理解这个问题，知影讲一片土地，伊本来领土主权是什么状态，会去直接去影响到迄块土地，若是要建国安怎建啊？伊的迄个困难度会去影响到。啊，所以讲，你若是支持建国，吼、啊，你认为讲，OK，台湾毋是国，未叫毋是国家，啊，台湾的领土主权未定，即马无台湾国籍。啊，而且你认为讲中华民国政府是中国地方政权，中华民国国民，中华民国国籍是中国国籍，啊，金马东山这是中国领土，大清朝是中国地方政权的总统，啊，台湾毋捌加入联合国，所以嘛毋捌退出联合国。假使讲你是安尼想的，啊，而且你主张讲啊，你着台湾爱自国建国嘛，啊，定家己的名，爱制宪，建国了后再定名再来制宪，啊，讲你认为讲爱建国了后再来加入联合国。啊，你知影讲中国台北队就是中国队啦，所以讲要爱有台湾队，你要先建国了再有台湾队，啊，基本上你的建国就是要建立国家啦，啊，过来咱来看什么叫建设国家这就是对家己的国家进行建设，改进、改善、改良，所以你的范围就是你家己的国家，你所认为家己的国家所主张的领土的范围。也毋过爱注意拄则讲，到底某一个所在是某个国家的领土，按照国际法来判断。所以你所认为家己的国家所主张的领土的范围，无一定是国际法顶头，无一定是伊的。就亲像讲，假使有人讲认为讲中华民国是伊的国家，对吧？啊，中华民国伊主张的领土，伊就是小海棠嘛，啊，包括台湾嘛。那么在国际法顶头，伊所主张的这个范围，敢真正是伊的领土？这无一定按照国际法来判断。啊，当然你行动者，你因为你是来对家己国家进行建设嘛，所以你主观上你也认为讲你是迄个国家的国民啦，对不？那么你替其他国家去该处理创啊？也毋过嘛要注意，第一个就是讲，这个国家国际上可能无存在，就是讲你是咧替一个无存在国家咧该进行建设。另外一个讲，假如讲这个国家乃真正存在啦，实际上这个当事者嘛，可能根本就毋是迄个国家的国民。这共款嘛是按照法律来看。啊，建设国家的目的，就是要改善家己国家嘛，互国家变正常。另外国家无正常，那都要爱改变正常，变国家好。所以你的行动，你就国内化的物件，国内化的赞助。啊，这种物件基本上无法度直接产生国际法的效力啦。所以唔管你这个时阵你内底做偌侪行动，基本上，国际社会无一定会接受，无一定会信任。那其他国家嘛，袂去受到限制，原则上袂啦。啊，你的方式是啥物呢？和平的手段就是讲制宪啊、修宪啊、定法律啊、啊办内部的公道啦、选举啦，这拢是建设国家的方式。啊，有较无和平的手段，像讲革命啊、武装革命啊、军事的政变啦，这是所谓的建设国家啦，这种方式。所以恁看讲，咱这个大家就定来咧讲什么孙中山，什么有诶无，什么国父啥有诶无，什么建立中华民国，基本上咧讲诶拢是这种物件，伊拢是咧对中国咧做一寡改正啦，调整啦，所谓革命嘛，因为所谓国父革命嘛，革命基本上拢是一个国家内部诶代志，咱讲什么法国大革命嘛，是讲 Russia 迄个革命嘛，10个革命，2个革命，这拢是某国家内部诶代志。啊，所以讲，假使讲，你若咧讲建国，要毋过你若是有下骹即个想法，你诶建国是基本上是建设国家啦，像你认为讲，台湾已经是主权独立国家，苗咧中华民国，讲中华民国台湾，啊，中华民国政府是台湾政府，领土是金门嘛，太平金马，中华民国国籍是台湾国籍，大清就是台湾总统，啊，你诶建国就是建设国家，啊，你会认为讲啊，台湾1971年就退出联合国啊。啊，你的主张是啥物？即个嘛，这现国家正常化嘛，因为你已经有国家，你是建设国家，你要有国家正常化，啊，你有可能讲你要建设台湾新共和，啊，因为讲你就，
你就认为讲，反正台湾是一个国家嘛，即摆是旧的嘛，即摆是旧的什么共和嘛，共和国嘛，所以讲咧建立一个新的台湾新共和国，建立台湾新共和，讲你嘛，看到要甲中华民国、中华台湾台北队正名，或者台湾队，因为你已经先甲中华民国伊的运动队伍当做家己国家队啊嘛，所以你对讲安尼就改，我就甲你改名做台湾队嘛，而且你嘛会讲你要转型正义。因为讲你就认为讲这就是中华民国就是你的国家这个国家政府规安拄安怎无民主、无自由、威权的时阵所做的代志，你嘛爱伊转型变做民主化，所以你爱追求你的正义嘛。你的实现转型正义。过来就讲，像讲你认为讲即摆都要申请，直接用台湾的名加你联合国，基本上你的建国是个建设国家。我正所讲的台湾法律建国是建立国家，是建立国家。当然在座若是有人认为讲，你的建国是建设国家嘛，无要紧。这咱再继续过来讨论嘛。来讲法律，什么叫法律？法律有两项啦，一般来讲，一个国际法的法律，另外一个宪法的法律。我为什么讲这国际法法律、宪法法律？因为讲即马真侪人咧主张建国，伊拢咧讲宪法嘛，伊拢为咧宪法这个部分咧讲嘛。什么国际法法律？这个国际法、国际社会成员往来的规则。伊这是透过国际成员内底往来用做出来啦。大家安尼做变做一个惯例了，而且佫认为讲这就是法律，大家拢爱遵守。而这时阵这个惯例，伊就变做所谓国际法。这种大家认为讲应该是法律，大家拢爱遵守的这种惯例、这种规则，你会使透过写一个条约，甲变做一个公约，变做新文化，变做一个新文法，这就是一个咱即马看到一寡公约，国际公约内底，你讲这公约这是内底讲的物件是国际法，国际法用来处理国际法战术的问题，基本上是由国际法顶头这个拘束力。所以讲，你今日判断某一个国家、某一个所在是不是主权国家，来讲判断领土是啥的，就按照这个来处理的。伊有国际顶头的拘束力。你的国际惯例会使拘束所有的这个国际社会成员啦。条约。有人讲你今仔日这个条约拢是有签走有咧遵守，原则上是安尼，确实是无毋对。因为有诶时阵是安尼，你的条约内底，你若是一寡条文写着的是，本来就是国际社会认为大家拢爱遵守的规则的时阵，就算这个条约你某一个国家你无签这个条约，你嘛爱遵守这个条约内底所写着的。已经是所有国际社会成员爱遵守的国际规则，所以像讲美国，咱刚刚讲迄联合国海洋公约，海洋法公约，美国无签啦，美国无签这个联合国海洋法公约啦，联合国海洋法公约，美国无签哦。因为美国游玩伊嘛主张讲什么自由航行啦，一寡这自由权迄无害通过，这种拢是国际法领导的。这个相关的规矩，为什么美国无签这个条约，无签这个公约？伊原来主张这，因为美国所讲的遐这物件，就算无海洋法公约，迄嘛本来就已经是国际社会的遵守的规则啊。所以你有去签某一个国际条约，无签无代表讲你就免遵守国际法的规则啊。这是两回事。你若是按照国际法律提出主张讲，你就要建国，按照国际法规则惯例，建立一个国际社会性的主权独立国家。你会主张领土主权，你按照国际法规则惯例去主张，这个国家的领土伫倒位。你会追求，你嘛要追求责任，你嘛按照国际法去追求责任。所以讲像台湾中华民国这个中国政权来台湾遮做真侪无好的代志，对无？咱若是要处理，按照国际法来处理，就是台湾变做主权独立国家了，按照国际法去追求伊的责任嘛。你袂讲按照中华民国内部的规则来处理这样的代志。
啊，所以这国际法典的法律建构的意义，就是讲你按照国际法的法律去建立国家。啊，那什么宪法法律？宪法咱会知影，这就是宪政，行这宪政主义的国家内部上悬的法律。啊，毋是所有国家拢有用这个宪政主义啊。有的国家伊即马阁是君主制度啊，就讲阿拉伯遐个真侪国家伊原阁是君主制度啊。啊，因都无宪法啊。因无宪法啊。而且嘛，毋是所有国家拢有宪法啦。嘿，无法度啦，因为我这个部分歹势啦因为我嘛伫是中华民国洗脑这个而且讲较坦白的啦，就是讲真侪这个台语的一寡词啦一寡词咧国际法啥遮有诶无诶，基本上过去也无人咧发展啦。所以这个有一寡物件都无不得已，拢要按照这个。所谓的这个中国话、中国文的方式来去讲啦这请大家多多包涵啦这个过来就是讲你制定，你要制定歹制定内容安怎你拢是袂去受到其他国家的干涉啦所以讲你这个国家你宪法要写啥，其他无其他国家的问题啦，无其他国家的代志啦所以讲看讲阿强伊的宪法内底写讲什么台湾是伊的领土，所以你写国际法顶头，随你安怎写无效，无影响。处理国内法的争取的问题，无国际这个拘束力，这就最重要，这就清楚的，所以你宪法内底去写着领土袂啦，毋是你写着死你的无啦，无这种代志你其他国家袂甲你遵守啦，无去义务遵守你的宪法，你这个国家有存在无存在？你这个国家的地位别其他国家有要承认无要甲你承认，甲你有宪法无宪法，甲你宪法底写啥物都无关系啦。因为拄则讲有的国家都无宪法啦，也毋过其他国家依然承认是国家，所以你有宪法无宪法，甲你有国家有存在无存在无关系嘛，对无？所以意思讲，你一个所在若已经是主权独立国家，你有宪法无宪法，宪法内底写啥物？拢袂去影响到其他国家要承认或承认你是国家这件代志，完全袂去影响到。所以，若是有人认为讲，国际社会无要承认台湾是一个国家，是因为宪法的问题，安尼可能来个思考一下。因为，我讲一个简单的嘛，像讲即马咱要你讲你讲认为某某一个国家是国家的时阵，你敢会先去看迄个国家的宪法，你有先去查吗？你会先去查迄个国家诶宪法写出来讲，先去查讲这个国家有宪法无宪法，你再来讲这个国家是毋是国家嘛？袂吧？咱就家己就袂安尼做为什么你会认为讲其他国家安尼做所以这个台湾其他国家无咧承认台湾是一个国家的原因到底伫倒位？我认为讲，咱来真少好好去思考毋是问题的物件，你家当作是问题，也用真侪时间去处理。你就算是成功处理问题依然搁伫诶你来按照宪法法律讲出来主张，就是讲你来制宪个改名啦国家体制那多相关的定价这物件，你会主张这你嘛去修宪你拢是原来这个国家的这个厅内底啦会使参与这个听书这人嘛，拢是这个本来这个国家的国民啦，拢是这个国家的国民所以大家思考一点就是讲，今仔日你若是你的主张的建国是建设国家你的法律是宪法的法律你就要知影讲，你所主张的任何的物件，咧完成的听书的过程当中，你拢是按照即马中华民国的大部制度去行的会使参与这个听书的人嘛，是所有的按照中华民国伊即马的规定。会使行使公民权的中华民国国民，这来思考。所以按照宪法法律建设国家，就是按照宪法来法律建国意义啦。台湾法律建国法律是啥物？应该是国际法法律啦。这是我的主张。当然大家会使有无共款的想法。我才会讲，咱遮台湾法律建国，基本上是安尼啦。台澎自民咧台澎，运用国际法的法律，依据这国际法的规则，
完成国际法的程序，有效建立一个主权国家。哦，这是我遮对这台湾法律建国哦所定的一个定义啦。吼，啊，当然大家会使有无同款的想法。啊，为什么是台澎？哦，为什么是台澎金马？哦，我想讲，到后壁都会讲吼。好，啊，所以讲法律建国这个定义讲煞，咱来讲，就是讲台湾的国际法顶头的现状困境，哦，甲法律建国。啊，台湾即马国际法的现状到底是啥物吼？现状吼，先讲啦吼，就讲现状毋是石头内底爆出来，嘛毋是天顶落来，吼，是过去一切累积出来的物件，所以这是现状。啊，所以讲，咱若是去了解过去历史，哦，而且讲了解讲过程当中所运用的国际法的规则，你就会了解到现状，国际法的现状是安怎形成。哦，啊，而且来，其实我就嘛来检验，你讲这台湾是主权独立国家，这个主张真侪拢来讲，大家拢来讲啦吼。这到底是毋是正确？哦，我讲这若是来好好来分析一下，哦，这个主权国家4个资格特质，哦，这个状态是安怎？哦，啊，咱我1895年开始讲啦，吼，因为即摆一切都是立前的结果，哦，啊，立前改变的是马关条约所产生的状态嘛，哦，啊，马关条约是第2个真正处理台澎主权的条约，哦，啊，而且嘛是第2个影响到台湾人国籍的条文啦，吼。好，啊，什么都很重。先发结论，吼，先发结论吼，讲大家若是忝会使讲，咱看先发结论，来，结论是安尼啦，即摆现状是安尼，吼，这真侪国家，吼，真侪国家，吼，啊加一个这个同盟国，一个军事的同盟，吼，啊下骹有一个民军总司令，吼，这个物件弄出来，按照这出席一般命令第1号，而且咧委托这个中华民国政权，吼，接受投降。其实真军事占领，中华民国成立一个民军占领机构，哦，啊，这民军占领机构来管理这原来殖民地，原来日本的殖民地台湾甲澎湖，哦，台湾澎湖即摆主权未定，哦，啊，这个境内底讲到中国，哦，啊，这中华人民共和国政权甲中华民国政权拢是中国的政权，哦，啊，中华人民共和国政权即摆来控制中国大陆，哦。香港加澳门，吼，啊，这个中华民国政权伊是控制金门马祖，哦，结果 ，OK， 好，结果，好来，感谢吼，这个部分是安尼吼，结论就是安尼啦吼，啊，咱拄则这物件，咱小整理着，等下讲这个土地这个部分吼，金门马祖吼。伊的主权吼是中国的，啊，台湾甲澎湖是归属未定啦，吼，还是民军占领地。啊，人的部分吼，金马的住民吼，啊，中国难民甲伊的后代吼，搁有这个台湾吼，本来日本籍的这个台澎住民甲伊的后代吼，甲这个中国难民的后代吼，伊合婚了后生出来这个后代吼，基本上咧国籍法定都是中国籍，吼，啊，这本来的日本籍的台澎住民甲伊后代是无国籍。哦，也毋过，咱即马拢有所谓中华民国国籍啦，这是非法互咱的吼。啊，这个物件毋知影应该过记吼，拄则去讲到这中华民国国籍法，有无？1929年开始用的迄个国籍法，吼。咱即马台澎住民，咱的中华民国国籍吼，就是按照迄个1929年迄个国籍法去摕着，这基本上是违反国际法啦，违反国际法所互咱的这个国籍啦，吼。啊，地理机关吼。金门马祖吼，基本上伫中国政府的管理之下啦，哦，因为是中国领土吼，啊，中华民国政权的管理之下吼，啊，台湾甲澎湖这边虽然是中华民国政权，哦，中华民国政权的管理，因为中华民国政权吼，咧台湾澎湖遮的身份是台湾第一当局，哦，啊，伊咧金门马祖遐是中国政府，哦，啊，咧外交的部分吼，基本上吼，拢是即个。中华民国伊的邦交拢是中国邦交啦，啊，台湾甲澎湖基本上无家己的邦交。啊，讲到遮吼，我讲即个现状，怎生出来吼？啊，你讲，我看历史上早1772年吼，即个大清吼，来开始控制台湾嘛，啊，台湾这177年，咱就看种大清伊控制伫遮啦吼。啊，咱知影讲即个其实大清是1664年，就是讲迄个。甲迄个郑成功拍败啊！你讲迄个
东宁啦吼，迄个地势东宁吼，该拍败了吼，大清伊就开始控制台湾吼，甲澎湖嘛吼。啊，177年的时候，大清敢若控制遮吼。啊，即个1884年的时候控制到遮吼，也毋过遮讲是安尼讲，尤其是迄个中央山脉迄个东边遮，虽然安尼写啦吼，也毋过实际上，即个大清伊遮迄个控制，迄是足灵的啦，吼，无讲真正好有法度控制，所以这嘛敢若有淡薄仔即个分家规啦，或者嘛毋是真正正是咧操蛋啦吼。啊，咱讲1895年吼，大清甲大日本帝国签这个马关条约吼，因为迄个甲午战争吼，甲午战争大清输啊嘛吼，所以就签这个马关条约吼。啊，签吼1895年吼，1895年4月17号马关条约签的时阵吼，阁是安尼啦吼。台湾本岛吼，西半边吼，东北边吼，这边吼，犹原阁是大清的部分吼啊。中央山脉吼，伊东遮部分基本是原住民遮个控制吼。啊，原住民迄部分上都是无国籍的吼。啊，这大清所控制遮个部分，因为过去可能有归顺嘛，啊归顺了基本上都是变做这个大清的这个国民啦吼。所以国籍法顶头基本上是中国籍吼。啊，迄是1895年的时阵的状态吼。啊，咱讲1895年5月8号的时候，马关条约生效，生效了吼，咱知影讲，这个澎湖甲台湾吼，这个部分伊的领土主权吼，你马关条约生效时阵，就已经变做山尾吼，山尾 OK， 山尾吼啊，你就变做这个大清啊，这个变做日本吼，大日本帝国的领土吼啊，法律上吼，你会使合法管理这个所在吼，就是讲澎湖加这个台湾西半边的这个政权哦，这是日本政府啦吼。啊，实际上咧管的吼，这个台湾本岛遮迄个时阵，依然是中国政府嘛，哦，中国政府就大清啦。啊，遮为什么这个澎湖遮为什么是日军的统治？因为日军伫咧1894年的时阵啊，1895年伊三月的时阵，伊就已经甲澎湖先占落来哦，所以马关条生效的时阵，这个澎湖都已经是这个日本的控制吼。1895年5月25号的时候，台湾民主国成立。吼，我讲这是假，吼，这假独立啦。吼，因为台湾民主国伊并无真正有要独立啦。吼，因的目的是讲出来拖时间啦，看后壁是毋是有机会个转国入去大清嘛。吼，所以咱知影讲，而且这个部分咧，台湾本岛遮，这台湾民主国就开始伫遐控制。吼，啊，甲日本政府伫遐相接。啊，1895年10月21号，台湾民主国灭亡吼。啊，灭亡了后，这个本来伊所控制这个部分都是日本都控制。啊，迄时阵这澎湖甲台湾本岛西半边遮都是日本政府吼，台湾总督府的管理吼，总督府。啊，刷落吼，咱就看讲，咱就看讲遮吼，咱看其实咱的人吼，依然阁是中国籍哦。吼，1895年10月时阵，因为中国籍咯。相信是变做日本人哦。1897年5月8号，马关条约生效2周年的时阵，哦，大批住民摕到日本籍，变做日本人。哦，这是马关条约内底直接写着的啦。吼，所以台湾人的国籍，哦，是咧1897年的时阵才变做日本籍。哦，这是国际法顶头特别咧处理的。吼，好，咱看到讲遮这个。中央山脉即个以东遮即个部分，犹原阁是原住民遮嘛，所以讲，咧国际法顶头，其实你即个时间点的时阵，日本吼，伊其实无即个所在领土主权啦，吼，啊是啥物时阵去摕着？吼，日本的1910年的时阵5月开始有即个5年即个理番的即个计划开始执行，啊，即个就是用军事啦，还是讲用马啦，用啥物威胁的啦，甲你过啦，吼，这种方式吼，叫你归顺啦，这个物件用这个方式吼，所以日本用透过这个方式开始对原住民吼，因所控制所在开始侵略啦，吼，侵略，吼，啊，到1915年的时阵，1月15号的时阵，这个计划完成吼，啊，咧这个时阵就讲，日本就讲这是台湾全岛一统结局吼，组成啦，吼，组成，啊，这个部分就是讲，你这个时间点的时阵，咧国际法顶头。全台湾甲澎湖吼是第一摆吼，是一个主权国家之下的领土哦，所以
咱若是讲什么自古以来完全拥有台湾澎湖领土主权的国家绝对毋是中国是日本是日本。讲按照国际法来讲啦所以迄个中国的讲法，你就讲，你讲迄你就毋捌代志你就历史毋知历史零分好，随后咱就看历史一路咱咧行落行到二战二战1945年8月15号日本天皇宣布向民军投降。1945年这日本就签这投降这文书了就按照民军的指示发布一般命令第1号。你遮这部分我相信讲有一般命令第1号，我可能真侪前辈真侪在座的这个来宾应该都有听过啦因为我这一般命令第1号有真侪人都有无共款的解说我讲你遮咱可能爱讲一寡来做一寡讨论啦来所以讲咱先来看讲一般命令第1号这个部分这个物件我遮去变图这是为这日本日本这个外务省因遐的资料摕来，所以是日本因家己本身的官方的文件毋是咱凊彩家己拢无被写的这是日本的外务省因所公开咧网站顶头公开一般命令第1号的物件你看到讲遮英文就是 General Order Number 1遮日文遮是一般命令第1号我知影讲遮即马有人咧讲什么总命令第1号，还是讲什么总司令第1号，什么总，我讲你遮这部分是安尼啦就是因为伊这日文内底原文，伊就是按用一般命令第1号以后遮无写什么总司令啥有诶无诶嘛无什么总命令所以讲我知影讲有一个人伊会去解说讲这是什么总命令，我讲这个名词诶部分问讲，咱就固定，咱就用一般命令第1号，安尼来讲，安尼较袂乱我个人我是选择一般命令第1号啦我一般命令第1号，即个 Order Number 1过来有人会讲，就是讲这个日本是向美国投降啦我讲你遮这部分有一个重点，咱来看一般命令第1号内底有一个物件是写起，即讲这是。Pursuant to the surrender to the Supreme Commander for the Allied powers of all Japanese armed forces by the Emperor， 就是讲这个部分是讲这日本的天皇是向民军总司令投降所以伊毋是干那向美国投降所以日本毋是向美国投降，日本是向民军总司令投降。有人咧讲什么台湾即马是美国占领，安怎讲你遮就咱共款嘛会讲台湾是美国占领的人，伊嘛是摕一般命令第1号出来讲，也毋过咱就看讲一般命令第1号到底安怎写遮恁就看讲日本天皇是向民军总司令投降，毋是干那向美国投降来，遮佫有一个讲一般命令第1号是要求日本的日军向即个surrender unconditionally to commander acting on behalf of the United States, the Republic of China, the United Kingdom, and the British Empire, and the Union of Soviet Socialist Republics, as indicated hereafter or ever by the Supreme Commander for the Allied powers. 咱看这英文这的讲法，就是讲基本上一般命令第1号内底所指定的所有的人，因是按照民军总司令的指定而且因是代理啥？代理美国、代理中华民国、代理英国代英帝国甲苏联，才是投降所以因毋是干那代表美国啦所以你遮这个部分民军总司令所指定受降的这指挥官是美国、中国英国甲苏联伊的代理人代理人因是代理啥？伊是代理民军来接受投降的所以因拢是民军的代表为什么你遮特别即个提出来讲？因为我知影讲有人咧解说一般命令第1号的时候，因会讲这是什么？干那蒋介石是蒋介石是蒋介石向蒋介石投降。我讲你遮遮第2即个咱就知影讲，就算是蒋介石，伊嘛是代理人啦伊并毋是日本，毋是向蒋介石即个人投降，因为伊是
向蒋介石所代理的中华民国投降，啊，中华民国本身是民军的一个成员，哦，所以咱就看，大家一般来看一般民地吼，一般拢敢若看上第三段遮这问就讲啊，这福尔摩沙遮的日军爱向这蒋介石这个元帅投降，一般人敢若看遮尔，伊无看头前的。啊，所以就直接解说讲，啊，就向美国投降啦，吼，啊，就是讲啊，向蒋介石这样投降啦，无啦，吼。咱若是甲即个规个即个一般民地吼看互清楚，看互详细，但讲无毋是安尼吼，就是向代表中华民国诶蒋介石投降，所以是向中华民国投降。啊，中华民国本身伊是民军成员，所以是向民军投降，这是代理的状态。毋是敢向美国哦，这是最重要的。所以是向蒋介石所代理的中华民国投降，中华民国是民军的成员。啊，遮吼，咱就爱看，因为讲，真侪人看一般民间第一号，伊敢若看台湾啦，伊敢若看台湾遮，伊毋知影讲，其实日本一般民间第一号的范围足大诶吼，啊，影响的所在嘛拢足大诶吼，所以毋是敢若美国吼。你有看讲，这负责的有苏联、有美国、有中国吼，啊有英国吼，所以讲这毋是敢若向美国吼，所以若是有人咧讲什么台湾是美占哦，讲较坦白对，讲这个应该就是讲误解啦吼，这咱若是对这相关的有较清楚的了解，咱就讲其实毋是安尼吼，哎，好。所以讲，即马现状是安尼吼，1945年9月2号的现状是安尼，一般民个发布了吼，啊，台湾是日本领土，日本籍，日本籍控制台湾总督府吼，啊，邦交是日本的。1945年10月25号，中华民国代表民军到台湾遮接受投降吼，所以1945年10月25号的时阵，台湾澎湖台湾日本领土，台湾澎湖的居民吼，台湾是日本籍，这时阵台湾遮的人就开始有来。中国来接管人啊，吼，接管人员，所以因拢中国籍的吼。啊，法律上台湾应该由原是日本政府来管，也毋过实际上是因为是占领嘛，所以佢占领代管机关来管。啊，国民政府吼，伊所成立的这个行政长官的公署诶，公署啦吼，公署，行政长官公署诶，这个来管这个台湾遮吼。啊，这个基本上迄是民军占领机关吼。虽然讲中华民国甲伊讲这是什么台湾省无啦，无台湾省哦，这就是民军占领机关。哦，啊，中华民国伊就用这个拄则讲迄个行政命令，讲大家恢复国籍嘛，吼。啊，这基本上法理上是无意义的吼。台澎居民这就摕到这所谓中国籍嘛，啊，咱拢知影讲网络顶头拢会看到讲什么英国啊、美国拢抗议嘛，讲这无准绳吼，所以实际上是安尼吼。1946年的时阵的代志，啊，1947年吼发生228吼，这大屠杀吼，啊228其实迄是一个跨国大屠杀啦吼，这毋是什么外省人杀本省人吼，迄是一个中国占领军伫日本的领土顶头吼，杀日本人的一个跨国大屠杀吼，啊，因为这个228刷了后，就台湾人就是抗议嘛，所以讲中华民国伊就制度改变，甲迄个行政公署就变做迄个台湾省政府嘛。吼，也毋过毋管你名安怎改啊，伫游园拢是占领机关啦，吼，拢是占领机关，吼，台湾地理当局。吼，啊，中华民国伊的对手，吼，咧中国内战内底对手，吼，中华人民共和国政权咧，1949年10月1号建成。啊，看咱建成了后吼，咱就看讲中国政府就两个咧争啦，到底是啥？哦，啊，中国大陆吼，这就是讲因主权依然是中国哦，吼。啊，这个人的部分你就看讲你是互相管的，吼，都是中国政府管的，吼。啊，邦交依然中国邦交，台湾遮拢无啥变化。啊，1949年12月7号的时阵，中华民国流亡到民军占领地，啊，所以咱就看到讲中华民国政权就绕走到台湾遮，以前佫有带百万人的中国人民到台湾遮来嘛吼，遮拢中国人民拢中国人吼，毋是台湾人吼。好，啊，1950年6月25号吼，汉奸爆发，啊，这个部分吼，美国总统对我们讲台湾海峡中立化这个部分，这只是一个政治的宣誓啊，吼。
台湾的法律地位吼，离这个时间点，犹原吼，台湾犹原是日本领土，台湾人犹原是日本人吼。迄个时阵，1950年的台湾地位未定，这只是一个政治的讲法啦，吼，啊，唔是法律上的状态。吼，啊，一直来到《关山方面条约》吼，1951年9月8号签《关山方面条约》吼，啊，内底讲日本啊放弃台湾主权嘛，无交互另外一个国家，吼。啊，伫1952年4月19号的时阵，日本法务府伊发布即个民事加驻三八的通达，吼，内底讲着讲朝鲜人甲台湾住民伫关山方面条生效时阵，中日本国籍无去，吼，这个最重要的吼。若是无即个命令吼，基本上就算关山方面条生效，台湾人永远是日本人哦，也毋过因为有即个命令吼，所以，吼，有即个命令。所以咧，咧关山方面条生效的时阵，吼，日本就无台湾主权，台湾住民嘛无日本的国籍啦，吼。啊，咧即天来，共一天啦，吼，日本甲中华民国有签一个中日和平条约，内底承认讲日本已经放弃台湾主权，而且讲台湾住民该当作是吼中华民国国民，吼。所以讲，这是1950年4月28号的代志，因为这是签完了中日和平条约，即刚刚签完了，还未生效。啥物时阵生效？1950年8月5号的时阵，吼，所以到8月5号的时阵，吼，本来遮无国籍的这个部分，再互咧当作是中华民国国民，哦，也毋过法律上犹原是无国籍，国际法典也犹原无国籍，哦，啊，台湾犹原是民军，这本来是日本的嘛，变归属未定，吼，啊，中华民国犹原是从台湾地理当局咧管的，吼，啊，而且吼。我来讲一个中日和平条约生效，1950年8月5号对无？英国咧1955年时候讲一句话，讲吼，蒋介石伫台湾遮吼，伊只是咧管理台湾甲澎湖尔吼，伊无摕到主权，吼。啊，即个伊即个将领，伊是代表民军，代表东民国全体进行军事占领，吼。啊，伊即个军事占领时阵结束，爱等Formosa最终的土地确认，吼，伊才会结束。1955年的时阵，英国讲无，还未完成。啊，1955年迄关山方面条已经生效啊，所以讲，咱讲英国的态度就是无啊，吼，台湾的问题还未解决，所以中华民国会使管哦。英国的态度是安尼哦。哦，啊，在1954年的时阵，美国甲中华民国签这中美共同防御条约吼，敢若保护台湾甲澎湖吼。啊，后壁基本上迄个只是甲台湾澎湖保护啊，吼，无讲台湾澎湖主权是啥的。啊，这1971年的时候，联合国吼通过258号决议，吼，内底伊是甲这个中国，这个联合国内底会员国的代表，吼，为中华民国改变做中华人民共和国，吼，台湾毋捌加入啦，吼，所以甲台湾无关系哦。所以258号决议通过了后，台湾遮的状态拢无变，吼，完全拢无变。中华民国中国政权的法律上的状态嘛无变吼。而且我来讲一个吼，讲一个这个历史的资料吼。1971年4月28号，美国国务院的发言人吼 Charles Bray 吼，伊有去讲到一面，伊讲吼 ，Republic of China is exercising legitimate authority over Taiwan and the pescadores by virtue of the fact ROC forces had accepted the surrender of Formosa on behalf of the victory allies。你甲你讲，中华民国因为伊是代表战赢的民国接受Formosa的投降，所以美国认为讲中华民国对台湾甲澎湖行使的合法的地理权。这个日子最重要，因为1971年4月28号，4月28号是关山和平条约生效的日子。1971年4月28号的258号决议还未通过，美国咧258号决议通过进前。关山和平条约生效周年日子，甲你讲，中华民国代表民军接受投降，所以会使合法管理台湾甲澎湖。这就甲大家知影，中华民国是代表民军来管理台湾甲澎湖。啊，这甲伊伫联合国内底有法度代表中国，无法度代表中国，完全无关系。哦，这个大家看好清楚，这个意思是安尼。啊，日本的1972年9月29号无国承认中华民国是中国代表政府，所以中日和平条约就
实际上就是无效啊吼。所以日本就会使无爱阁继续甲太平自民看做中华民国国民啊。法律上伊就会使免阁安尼做啊。法律上是安尼，伊就会使免安尼做。中华民日本伊会继续安尼做，袂继续安尼做是日本政府家己会使决定的啦。法律上伊已经无义务安尼做啊。1979年的时阵，美国就改承认哦，中华民国政府伊就毋是中国代表政府啊，是中华人民共和国政权是中国代表政府哦。迄年伊就签一个台湾关系法哦。台湾关系法对美国来讲，这个因为是台湾关系是美国国内法嘛，伊无国际法的效力，所以中华民国本身国际法顶头伊的地位、伊的身份嘛未改变。1991年的时候，中华民国吼终止伊的动员戡乱吼，同一年吼就修宪嘛，吼修宪内底就讲什么，为着应用你的国家统一进程的需要，吼讲着证明，所以中华民国要统一的哦，吼要统一的哦，吼要注意哦，要统一的哦。初版的1991年4月22号吼所定的第一句话就讲应用国家统一前的需要。第10条来讲，自由地区大着地区人民权利义务吼，要按照这法律嘛吼，所以这就是所谓的迄个中华人民关系条例，就是为遮生出来吼。这是1991年的版本吼，即卖的版本是啥物？上新的一摆改是2004年摆嘛，对无？第一句的由来拢共款啊，所以中华民国态度拢共款吼，伊由来要统一吼，要统一吼，所以。2004年，迄毋是1996年已经总统直选以后的代志啊，对无？所以讲台湾比咧主权独立国家，伊会向外国来讲，为应用国家统一前的需要，吼，这毋足奇怪。伊第11条，伊原来讲这自由地区、大陆地区吼，这是刷掉尔，基本上内容拢共款。咱就看讲大陆地区吼，台湾地区、大陆地区人民关系条例，中华民国。1992年的版本，讲台湾地区太平金马，大陆地区就台湾地区以外中华民国领土，1992年的版本哦，台湾地区这边是有户籍，不是国籍，户籍，大陆地区嘛是户籍，即马现出时的这个条文啥呢？第2条内底，台湾地区共款嘛，大陆地区共款啊，台湾地区以外中华民国领土。台湾地区即户籍，户籍，所以你看吼，陆委会中华民国陆委会伊所管理遐个所在，基本上对伊来讲，迄拢是中华民国领土啊，所以我讲理解这部分，咱就要知影讲中华民国伊现行的这个体制，伊是安怎去看待这个伊即马这个状态吼，所以这拢无变啦，毋管你修宪啥，这基本上拢无变吼。1996年总统直选，你按照这个征收条文办总统选举拢嘛袂变啊，因为你规矩拢共款啊，规矩拢共款啊，现状是安怎？即摆现状是安怎？就是这个啦，真正无啥变化，真正无啥变化。咱即摆来讲到底台湾是毋是主权独立国家？咱看讲土地的部分，你就才着架一个中国的领土嘛，人的部分你就架一堆中国人。地理机关你是中国政府、中国代表政权、中国政权，对无？你外交你阁是中国邦交。你讲太平金马，你讲起码是主权独立国家，甲中国无关系，跟你讲符合？你拢甲中国有关系啊？我甲中国大陆摕掉，金门马祖共款啊，对无？这4项基本上你拢去架着中国嘛。对吧？你都毋是纯的台湾啊，你都嫁到中国啊，金门马祖摕掉，跟他剩台湾朋友啊。好，台湾朋友遮这土地无啦无甲中国关系，也毋过人的部分呢，对无？管理机关的部分呢，外交即马无啊。中华民国政权伊的邦交拢真拄则有去讲着嘛，拢中国邦交嘛，所以邦交嘛无啊。所以台湾国际法的现状。台湾到底是毋是一个国家？我认为讲真正大家真少去思考。有一个有效自决这个物件，大家拢常常咧讲包括这个林佳龙啊是讲赖清德啊之前迄个中华民国国史馆的迄个馆长啊陈玉清啊因拢咧讲，你咧
讲到尾啊，结论拢是台湾什么民主啦，啥有诶无诶吼啊，所以讲即马都家己选家己诶政府啥吼。我著讲一个物件吼，咱来思考一个物件吼。中华民国刑法内底有讲一个诈欺处宰这个物件吼。法律上是安尼吼，你为着要摕到家己诶物件吼，不法的所有吼，你甲人诈骗吼，互别人甲伊诶财物交互你吼，这是犯法的吼。你犯罪人你爱甲人骗，啊被害者爱互骗，啊被害者佫甲家己诶财产交互你吼，这你就犯罪就成立了吼。所以啊，而且这被害者互你诶物件吼，这就是法律上你诶。这个所有权由安咧被害者手头袂变做迄个加害者哦。咱来看友好祖国这个物件吼，中华民国利用台湾公法，甲台湾人洗脑嘛，对吧？啊，这是毋是中华民国甲咱骗，行使这个骗术嘛？哦，啊，台湾人互做中华民国是家己国家政府，啊，你是毋是互因骗？台湾人是互因骗。啊！你讲台湾人即马参加中华民国办的选举，啊，安尼你就产生着台湾的主权就变做中华民国的，中华民国变做台湾人的国家。啊，你是毋是你就用这个错误的想法，你去做这个，甲你的财产去交互别人？啊，你真正要承认这种主权是有效的嘛？哦，我讲我定定有咧讲是物件，就是讲有效主权这个讲法，你若是按照法律的看法去看，你就变做足奇怪，你就变做讲。比做一个无公平的情况。你讲，若讲你接受有效主权，安尼你就诈骗集团，你就免抓啊，因为中华民国所做的代志，诈骗集团咧做的代志啊。哦，而且吼，你看即马中华民国伊即马法律吼，有效的法律咯，吼，遮这相关的法律是1945年进行中华民国咧中国遐借钱，咧建设中国的遮的钱哦，遮的这个法律遮所借的钱哦，即马拢够有效哦，拢爱行哦。哦，1949年中华民国流亡到台湾进行，这拢这个法律拢借的钱拢爱行哦，这拢是有效的法律咯。啊，若是讲大家认为讲中华民国是家己国家正常化，我就问你一句话：为什么台湾人爱行这个孝？这毋是咱借的钱啊？为什么咱替中国人行孝？你的国家正常化。哦，啊，这个法律哦，咱看伊什么时阵定的嘛？即马基本的法律，你看伊什么时间点定出来？这个足基础，这相关的规定，拢是1945年8月15号以前所定出来的法律啦。这拢是中国的法律啦。哦，这拢是中国的法律啦。哦，我按照这都所弄出来，这真侪些规则啥，这拢是中国的下骹的这个法律的这个状态嘛。哦，包括中国本身的中国遐所产生出来这个法律状态，这拢是。即马你来接受法律，你若是接受这个，拢会变做这种型的。哦，所以咱要接受这吗？哦，啊，即马讲台湾的困境吼，无方承认是国家，无法度离联合国嗰个组织，哦，一中控制掉的。啊，中国阿强的武统威胁渗透，哦，国家领导无一致，哦，国号国旗宪法无法度改，转型正义无彻底。啊，中国国民党倒袂了，无法度互伊倒，啊，佫有其他啦，当然其他啦。我讲，咱怎来好好来思考一下。拄这个困境，其实就来解说讲为什么咱需要法律建国。无方承认是国家，若是台湾为国家，你就无法度信任嘛，对无？所以你需要法律建国变做主权国家，你才有可能有迄个资格互人信任嘛。你要先是一个国家，别人才有法度甲你信任嘛。哦，无法度入去联合国甲其他国际组织，只要真侪国际组织都是你毋是主权国家，你就无法度入去。所以你需要法律建国，变做主权国家才有法度加入去，受到一种的限制。啊，中华民国头前已经讲啊真侪啊，相信大家应该拢已经知影嘛，接受这个讲法啦。中华民国就是中国政权，伊就会受到一种的限制。啊，咱若是无建国，叫中华民国政权死出去。啊，咱就一直互伊控制，你就互伊拖入去一中内底嘛。所以咱来法律建国，哦，建立咱家己的国家，啊，叫中华民国出去。啊，中国啊，强爱武统威胁，哦，这个侵略渗透。啊，中华民国就是1945年就开始咧渗透台湾啊，伊就是1945年开始侵略台湾的中国啊。伊讲的台湾公法，就是阿强啊，即马
要威胁讲要武统的理由啊，伊借口啊，叫我嘛咧讲台湾共和敢毋是？而且中华民国即马即个体制是毋是就一直拢放中国人入来，对无？你看即马啥物中配、陆配、陆配啥即是毋是拢是按照中华民国迄个因个规则入来，对无？你即马国民党、民众党咧中华民国立法院内底咧遐起效，是毋是拢按照中华民国的制度咧讲的？大家你遮国民党、民众党因是谁互因选调的？毋是，你是按照中华民国法律、中华民国国民投票。中华民国国民包括遐中国人民后代啥无台湾认同的真济，毋是讲中国人民拢无台湾认同，因为我真济无台湾认同的拢是中国人民嘛。我讲遮个人伊拢会投票啊，国民党、民众党当选啦，所以这就中华民国，这一切拢是中华民国所造成的嘛。所以咱需要法律建国，中华民国这个政权离开台湾，这个鬼门就会使甲伊刷离开啊嘛，安尼就无鬼啊嘛。台湾遮这个台湾岛遮中国鬼就会无遐济嘛。就开始减少嘛，国家认同无一致，咱就看中华民国1945年来讲台湾共和，用洗脑教育叫大家拢做堂堂正正中国人，对无？咱即马中华民国嘛讲，中华民国你就是本体本质就是中国流氓政权，你都毋是台湾人的国家啊，所以无一个会使认同的国家，你当然国家认同的无一致啊。但讲大家拢认同中华民国是家己的国家，就大家拢来做中国人啊。咱袂做中国人，咱基本上咱的认同当然袂甲中华民国人共款嘛。所以国家认同当然无一致嘛。你安怎完成？就要法律建国，伫台湾遮建立一个，真正伫台湾土地遮建立一个国家，大家拢认同即个新建立一个国家嘛，对无？所以你为建立一个新的国家，全新的国家，甲中国无关的国家，大家认同就会一致嘛。国旗、国号、宪法无改，无法度改。这拢是中国的物件，为什么咱去改？你改做台湾，中华民国改做台湾共和国，敢讲伊都毋是中国政权吗？伊过去所欠的迄个小啥有诶无诶啥，迄种免刑吗？我讲为虾米你安尼改安尼有效吗？宪法，我讲这拢是中国的，这拢是中国，毋是台湾的，毋是台湾的国家的，咱就台湾就还未建国。所以你台湾还未建国，所以台湾无国号、无国旗、无宪法。咱若是完成建国了，咱就有家己的国号、国旗、宪法嘛。这是甲中华民国国号、国旗、宪法，迄是分开的嘛。伊是中国的物件，咱建咱家己的国家，咱就有家己的国号、国旗、宪法啦，对无？转型正义无彻底，其实我来讲者，转型正义即摆目标拢来讲啥物？爱和解共生嘛。也毋过你互一个中国流氓政权伫台湾即块，毋是中国土地即块土地顶头，甲毋是中国人的台湾人和解共生，即敢正义？继续互中华民国甲台湾人拖入去中国地界内底，安尼敢正义？我认为讲这毋是啦。咱需要法律建国，互中华民国离开，咱才有法度真正实现真正正义嘛。咱即马真侪人咧讲转型正义就歹做就歹行诶，恁来思考一点，因为即马所谓转型正义拢是咧中华民国诶体制之下咧进行诶嘛，所以因为一个前提是啥物？袂使去威胁到中华民国诶存在嘛，所以任何会去威胁到中华民国存在诶做法拢袂过嘛，伊都袂互你做嘛，资料都袂互你看，对无？袂甲你收，就甲你封起来，袂互你看，对无？若是真正物件放出来了，你就互你产生误解啊！就像讲最近是毋是阁有一寡资料讲什么转型正义资料出来讲过去像做廖白啊？我就讲一个足简单的啦，上简单的物件啦。若无中华民国流氓政权伫台湾遮安尼黑白母，若毋是中华民国流氓政权要互台湾人乖乖做伊做中国人，讲台湾人敢会互伊招去做伊的廖白啊？中华民国利用枪安尼对台湾人的头壳安尼对安尼，逼你爱去做伊的廖白啊？你是安怎选择？你有迄个自由选择来做吗？我讲到底，我讲当然咱即马看什么转型正义，看遮啥相关的资料，我讲这其实咱好好思考，这背后是毋是有其他的意义伫的啦？真正咧处理啥物问题，咱来了解所以转型正义敢需要做？咱需要做是啥物物件？我认为讲应该是建国了后再来做的代志。
啊，即马需要做的就是讲，你要互大家知影真相，紧完成。啊，国民党倒袂了，啊，中华民国就是国民党上大靠山啊，对无？啊，大家用洗出来，所以你有人投票投国民党、投民众党啊。法律建好了，中华民国离开啊，国民党的靠山就倒啊，就无去啊。啊，你看讲各地个会去投票投国民党啊，根本就国民党就无存在啊嘛。啊，所以来讲，法律建国的方法，我讲上重要是啥嘛？你若知影讲法律建国是按照国际法律建立国家，毋是正嘛？这国家正常化。因为你若是国家正常化，你就是会继续咧中华民国这个体制之下，一直咧洗啦。而且中华民国，我讲伊即摆是国际，算讲国际边缘人啦。你一直咧伊个体制内底安尼做。国际社会无任何一个国家甲你讲，我无甲你承认，是因为你中华民国这个制度有问题，我无任何一个国家安尼讲啊。咱只是有人认为讲就安尼想啊，所以我认为讲咱应该去了解咱的目的是啥物啦，老是面对台湾现状，主权未定，毋是任何一个国家的，即码是民军，又还是民军将来的，中华民国政权是台湾第一当局咧管台湾。台湾是本来是本殖民地，所以咧立战后去殖民化的国际共识之下，会使有外部自决权，会使行使自决权来建国。金门、马祖、东沙是国际法顶下中国的领土，毋通掠掉的啦。掠掉的你就会互拖伫中国内底啦。了解即马为什么无国家？知影讲为什么无国家？因为咱自头到尾都毋捌按照国际法自决建国。国家互中华民国洗脑，互做伊是咱家己的国家，所以毋知影建国。过来，理解体制内甲体制外角色甲任务。你体制内，像讲民进党遮，伊的功能是啥物？伊的工作是啥物？控制中华民国政权，互伊袂甲台湾比对盘手咧摕去中国。体制外，咱就爱较骨力咧，互其他人去了解真相。培养即个建国意志。互大家知影讲中华民国真正毋是咱家己的国家。需要建国，咱无国家需要建国，运用有效的方法，会使来彻底解决问题啦，这就是离这个立战了后，这去殖民化国际共识之下，用原住民殖民地台澎的领土为范围，按照国际法行使外部自决权，互台湾面对主权类国家，来结束民军对台澎的占领，中华民国你就无法度继续代管台澎啊嘛，你都要离开啊嘛。这个具体方式遮有几项基本上就是讲，咱了解这真相了后就运用咱的这个政治力互这个支持这个法律建国的人政党组织互伊有法度来控制中华民国政权伊再用这个有法度中华民国政权这代表者的身份来宣布。实际上是安怎？改变中华民国对外的讲法因为台湾是民军的这个占领地嘛所以讲，这个中华民国政权承认家己是民军占领机关了后，伊就会使招其他的民军成员共同来斗相共来保护台澎协助台湾来完成自决建国伫台澎遮办自决公道，互台澎人行使自决权建国所以讲。而且这个部分是安尼讲遮尔济到底咱会使做啥我讲有人真定讲，这建国这件代志，讲望讲，像讲有真人咧讲民进党执政遮尔久我为什么无爱宣布独立无爱改名，无爱制宪，无爱正名安怎？我讲，因为拄则讲着讲，中华民国政权就是外来中国政权伊无台澎主权所以你去改伊的名，还是制宪啥，其实都无法度真正去改变台湾法律地位。中华民国政权本身是中国政权，所以伊也无台澎主权，所以伊嘛无法度家己伫台湾遮独立。所以你遮就是讲，咱就要足清楚的，就是讲，按照台湾即摆的状态，咱爱利用台湾主权未定即个状态，好好按照国际法顶头的程序去完成相关的程序，安尼才有法度完成建国。咱会使现主席在做啥？就讲你莫去唔通去望。
毋通去望中华民国的执政党，就算伊是本土派执政党啊，哦，是咱民进党的，还是讲以后来讲其他本土派，你毋通望伊会直接去做，哦，因为伊就是中华民国的政权，中华民国的执政党嘛，哦，所以伊有家己的限制，哦，所以你毋通去要求去做伊无法度完成的代志，哦，伊会使老实讲中华民国是啥物身份。啊，用迄个身份，用台湾第一当局的身份来处理。啊，你若是望讲伊用中华民国政府的身份，啊，你后对中华民国政府就台湾政府，用这个身份去会使完成啥物物件，安尼你就会失望啦，哦，你就是，因为实际上伊无法度真正处理迄个问题。所以咱会使做啥？就是讲咱了解相关的资料，增加相关的知识，哦，毋通互人去误解，哦。哦，引导到唔奇怪所在去哦。啊，因为你了解到台湾的状态了，你就袂生气，袂定定生气啊。哦，就讲你若知影讲台湾就也毋是一个国家，你就袂去问讲为什么你不爱承认台湾？啊，为什么不爱甲台湾建交？为什么不爱互台湾加入国际组织？为什么袂使用顶台湾的国旗？哦，因为你就知影讲台湾也毋是一个国家，无法度承认嘛，啊，嘛无法度建交嘛，啊，台湾就也毋是一个国家，所以你无法度加入国际组织嘛。啊，台湾就还未建国，所以就无台湾国旗嘛，所以你就袂去对这物件，你就袂去生气。啊，你嘛袂去问讲，为什么不爱宣布独立？为什么不爱推扫这个嘛这行？为什么不爱申请加入联合国？哦，因为讲咱若了解哦，原来状态是安尼，中华民国流亡政权无代表主权，无资格宣布独立。哦，啊，这嘛这行只是中华民国政权内部的代志，嘛无法度真正解决国际法顶头的问题。啊，台湾就毋是一个国家，无法度申请加入联合国，加入嘛无效。哦，啊，你就袂去要求这嘛，因为这无可能会成功的代志。哦，啊，另外就是讲中台不分的这个认知嘛，爱去改变。哦，就是讲爱甲中华民国甲台湾分清楚。哦，啊，用这个角度去理解这个世界。哦，啊，去协助边仔的人去了解法律的真相。哦，啊，对外就是讲你爱运用家己本身的专业，哦，去传播这个真相。哦，这个建国目标早日实现。哦，我讲，若是讲大家，你的建国，假使是建立国家，哦，啊，你的望是，台湾哦，按照台北人哦，按照国际法民主自决权，和台湾面对主权独立的国家，哦，安尼，这就是你会使考虑去做的代志。啊，若是大家会想法是讲，你的建国是建设国家，认为讲台湾已经是一个主权独立的国家，哦，啊，安尼你会拍拼，你就是爱互国际社会去接受中华民国。哦，这个国际社会拢知影的是1949年为中国流亡到台湾遮的中国政权是一个主权独立国家。哦，啊，甲台湾甲这个中华民国绑斗阵，哦，啊，用足骨力的，哦，爱去互全世界去接受这个看法，这个讲法，哦，因改变因本来的认知。哦，这当然就是这个挑战无共款啦。啊，当然有人可能认为讲，这个建设国家较简单啦。我讲，你若是建设国家，其实你需要挑战，其实是100多年的历史。哦，啊，中华民国甲比过去所累积出来一切，哦，中国相关一切，国际社会的认知、理解，才一切物件。啊，咱若是建立国家，吼，就较简单。哦，1952年是为这点开始。而且中华民国甲台湾嘛切较足清楚的，袂甲伊难做伙。我是认为讲应该是建立国家应该会较简单啦。要个困难是讲大家的思想爱改变，这才是建立国家上困难的所在。啊，从上尾要来讲，因为这场有演讲也有录影嘛吼，所以讲刷了就结束了吼，大家会使甲这个影片吼分享给其他的这个朋友吼，互大家去知影。这件代志 ，OK， 好啊。上尾后就是讲，阮这个台湾法律建国，这个完整的这个论述，上简单就是中止台管自决建国，好啊，这就是咱的口号啦，法律建国口号。哦啊，讲到这，好，感谢大家，是。哦，真感谢黄先生来甲咱讲遮尔有意义的这知识。嘿，来现场咱讲有啥物问题想要问？我拄则伫咧开讲间看到问题，这位林肯兄，
伊讲什么人会当来主张要照国际法律来建立台湾人的国家？是什么人在？就是台湾人嘛，吼。嘿，来对。讲讲听。而且即个部分是安尼吼，我想吼，就是拄则吼，拄则咱伫看的时阵吼，其实有去讲到即个，吼，因为我讲拄则即个阮有去讲到讲，我讲看到即台湾的现状嘛，吼，我就看到即台湾的现状。啊，台湾的现状内底吼，我是毋是讲到讲住民的部分？吼，即住民的部分吼，我有去讲到即个台澎住民，吼，即个国际法顶头无国籍的，原日本籍的台澎住民，吼，啊，佮有因的后代，吼，因是咧国际法顶头，吼，有法度行使自决权的人，吼，啊，为什么安尼讲？吼，就是讲，因为我拄则有去讲着吼，台澎的领土主权即马是未定，吼，毋是任何一个国家的领土，所以讲咱若是要建国，咱就是用台澎为领土的范围嘛，吼，啊，台澎即个领土主权毋是任何一个国家的状态之下，吼，啊，台澎阁是本来是日本的殖民地，所以咱咧行的是啥物？去殖民化，二战了的去殖民化，吼，咱是主张讲台湾是本来是殖民地，所以殖民地互殖民的住民会使行使自决权，用殖民地来建立家己的国家，吼。所以我伫即个部分，咱就会发现到讲，你去殖民化即个规则内底咧行的时阵，有法度行使自决权的外部自决权的人，吼，一定爱是殖民的受害者，吼，一定爱是殖民的受害者，吼。啊，所以讲，你遮即个部分，咱就会发现到讲，你台澎即摆即片土地了2,300万人内底，吼，并毋是所有的人拢咧日本时代。拢是互殖民的人啊，吼，有的人是战后了才为中国遐来嘛，吼，啊因就毋是咧台湾澎湖遮互日本殖民的人嘛，吼，伊是外来的中国人，吼，因是因为中国遐发生啥物问题，所以流亡到台湾遮来的难民，吼，啊，所以就想讲，你若是讲今仔日你就是结果意思是讲你台湾澎湖即个土地，你若其实为中国遐来的遮所谓中国难民，你讲移民嘛会使啦，吼，战后移民啊，难民啊，法律上是难民，吼，你会使讲战后移民可能较好听，法律上是中国人，吼，啊，因毋捌互即个日本殖民，吼，伊毋是受害者，吼，伊毋是即片土地本来住民，吼，所以咧即个情形之下，咱若是今仔日咧行去殖民化的时阵，吼，会使投票的，会使投票参与即个决定的，吼，你就会限制来讲，就是日本时代有日本国籍的台澎住民，吼，甲因的后代，吼。因为我理解有一点较趣味的是啥物？就是讲，假使讲有人，吼，像我咱常听讲是蚵仔汉字有无？蚵仔汉字，你是迄个战后来的中国人，甲本来台湾遮本土的遮台澎住民结婚了后所生出来囡仔，因为咧法律上，吼。即种两边中国人甲台湾遮的住民所生出来囡仔，伊法律上伊嘛有缘嘛是台澎住民的后代，所以所谓的蚵仔汉字，哦，因咧国际法顶头咧行按照去殖民化的规则去行使自决权的时阵，遮的人因嘛会使参与。自决，吼，行使自决权，这点是最重要的吼。因为我知影讲有一寡即个我只要分享一下，就这张图吼。咱就看讲遮吼，台湾甲澎湖遮是毋是？咱台湾澎湖遮吼，遮人的部分吼，是毋是？人的部分，你有中国难民甲伊的后代嘛，吼。啊，因甲两边结婚了后所生出来咯，吼，因咧国籍法、国籍顶头伊是中国人无毋对，也毋过因为因嘛是台澎住民甲因的后代中是族，吼，所以因咧行使自决权的时阵，遮的后代因嘛会使行使自决权，
参刑事主管权。也毋过你若是足顺的，就是讲你是到台湾遮来吼，你的即个祖先啥你阿公阿嬷、阿祖阿公、阿祖阿祖妈安尼，你是战后为中国遐来到台湾遮来，啊过几多10年啊，吼，你个游玩认为讲我就是正足顺的中国人袂瘾，甲台湾人南斗阵吼，你就是要做即个高级的中国人，做高级的所谓的高级外省人，吼，看台湾人无，吼，无欢迎甲台湾人，吼，就是讲家己。甲讲佮共同来迎合吼，即个物件，亲像即种诶，啊，佮讲较简单诶，讲较坦白了，啊，你就是想要做中国人嘛，对吧？啊，你真正对台湾即片土地你也无认同啊，对吧？啊，若是安尼，第刑事主管权就会甲即群人吼，你就该排除。因我伫遮我嘛爱讲一点，就是讲，会使咧建国厅书内底投票诶人，甲建国了后。会使变做即国家国民的范围是无共款的，哦，就是讲刑事主管权的时阵，因为是去市民化，所以你一定要有市民受害者，市民受害者的后代，你才有迄个权去刑事主管权嘛，哦，所以一直有即个范围伫的，你无互市民，毋是市民受害者，你就无法度去参与公道即个部分。也毋过受害者因若是刑事主管权建国了后，你台湾朋友遮建立一个国家了后，啊，你永远伫台湾遮生活的人，你若是有认同台湾这片土地，哦，啊，你想要变做这个国家的国民，你会使按照规划的程序，你就变做这个国家的国民嘛，哦，所以讲，虽然讲咧刑事主管权建构程序内底，吼，这个毋是讲2300万人拢会使投票，哦，基本上内底有一部分的。就是我即摆所谓台澎遮的居民，吼，你可能无法度投，法律上无法度投，这无法度，真正法律上无法度投，吼。也毋过建国了后，哦，恁游玩会使按照家己的意愿，吼，选择规划变做即个国家的国民，吼。所以我讲，假使讲有人，吼，你家己本身是，就算讲你是真正足顺的。你爸爸妈妈、阿公阿嬷，恁真正拢是战后为中国遐来哦。啊，也毋过你嘛足认同台湾的，足希望家己是，你认为家己是台湾人，认为台湾是中国一部分。哦，啊，你这个部分，你游玩对台湾这片土地有认同，虽然讲咧程序内底你可能无法度去投票，也毋过建国了后，你绝对会使变做这个国家的国民。哦，所以我是认为讲，你遮这个部分吼。你会使投票，袂使投票，其实袂去影响到你的认同。你若是真心认同台湾，吼，真心认同台湾这片土地，真心认同台湾爱变做家己的国家，甲中国切开，吼啊！你这个时阵，吼，我认为讲，毋管你的背景是啥物，你应该拢会去支持台湾建国，支持台湾法律建国，因为法律建国了后，就真正台湾就甲中国真正切甲足清楚的，哦，中华民国嘛离开台湾，袂阁甲台湾拖入一中内底，吼。啊！你这个时候，你想要做真正的台湾人，你才有法度做真正的台湾人。只要中华民国搁伫个，吼，咱无法度做真正的台湾人啦。但一直拢会互中华民国拖去中国遐去，吼。啊，叫一定拢有理由讲台湾人是中国人，吼。所以你遮这部分就是你遮做这个解说，吼。歹势讲较济，因为讲这有诶时阵，这个问题会为遮演煞讲真济其他的一寡问题，迄有真正会想法去问。我就想法讲安尼，好，谢谢。来，大家感觉抑个问题，哦，咱个开放一个问题好啊，若是有要问。来，威廉请讲。我简单问一下，因为即马大家拢有咧讨论讲，咱咩讲，咱中国，主讲迄边的中国，然后一讲来，才是拍台湾，吼。啊，咱迄落美国也是讲，甲其他咱讲的这民军，因就承认咱台湾，这是应该是上好的时机，也是讲较有可能的时机。啊，咱安怎做？好，我安尼讲吼。这个拄则你所问的这个问题吼，其实是一个真好的一个问题吼。我知影就是讲有真侪人有咧想啦，就是讲若是阿强啊，若是来拍台湾的时阵安怎吼？
才有一个最重要的物件，就是讲其实我拄则有去讲到，就是讲法律建国，你若是按照国际法建国的时阵因为台澎即马咱是领土主权，毋是联合国家的嘛，对吧？所以其实咱爱做的，其实就是宣布独立。台湾澎湖宣布独立。跟他台湾甲澎湖，你袂使甲金门马祖东山，这种袂使哦。你若是家己来，迄就因为迄是中国领土，国际法定是中国领土，全世界拢知影，全世界拢知影。所以你这时阵，确实讲阿强啊，伊若是真正拍台湾，重点遮的台湾必须是台湾甲澎湖。你若是讲阿强若是拍金门马祖，阿强若是拍金门甲马祖，你这个时阵，台湾遮你要宣布讲你要独立这个部分，足麻烦的。就是讲，我安尼举一个好啊，我相信讲大家应该都知影讲迄823嘛，823炮战，对吧？大家知影嘛？迄时阵就是阿强伊就是去拍金门嘛，823炮战一直拍，一开始5几年的时阵开始拍，一直拍到啥时阵？拍时阵结束，1979年才结束。1979年才结束。过程当中你为啥拖遐尼久？其实是安怎呢？因为蒋介石甲毛泽东因两个讲好因讲好就是讲就是讲你金门马祖袂使摕落来。阿强也袂使甲金门马祖真正摕落来，真正占来了，中国内战就结束啊。台湾甲澎湖就脱离，真正会使脱离啊。安尼就是要建就紧的。所以讲，你这个部分就是安尼，就是讲，若是阿强若是拍金门马祖，你这个时阵台湾甲澎湖，咱若是讲要宣布建国，你这个时阵咱会讲足清楚的，就是讲阿强你拍金门马祖，金门马祖是中国的领土，迄是恁中国内战的代志，若是安尼，阮就爱讲足清楚、足详细，就讲。阿强，你若是动手，我来讲，阿强攻击金门马祖这个代志是恁中国内战的代志，甲阮台湾澎湖无关系。台湾澎湖是国际法领土未定的所在，阮本来就会使建国，所以你这个情形之下，阮以台湾甲澎湖为领土范围，阮直接建国，宣布建国，就是讲。若是你这个情形之下，阿强咧拍的时阵，咱会宣布必须爱甲台湾澎湖金门马祖甲台湾甲澎湖爱切开，爱讲足详细，而且就是讲，我讲的就是讲，就算讲阿强今日来甲咱拍，毋管阿强有拍无拍啦，台湾要建国这要完成，你一定要讲足清楚，就是讲台湾澎湖的法律地位到底是啥物，你爱讲个足清楚的。就是讲你袂使讲，起码亲像即马，大家拢讲什么台澎金马包斗阵安尼包一包安尼，你讲你即话咧台湾澎湖遮你要建国，你讲台湾要建国，你安尼包就讲国际上你又甲台澎金马嘛，安尼永远拢卡伫中国内底。所以就讲你即个时阵就是讲，毋管阿强有拍无拍，若是咱要利用阿强拍金门马祖的机会去宣布讲要建国，就是爱。讲清楚，领土的范围就是台湾甲澎湖，袂使甲金门马祖东山，这拢袂使。这个太平岛嘛袂使包入来。太平岛这个是法律上伊的地位嘛，足特殊的啦。所以讲，迄甲台湾甲澎湖讲毋是真正南斗阵的。所以，咱若是讲阿强若来拍时，就使安尼做。我讲一个物件是安尼吼。我知影讲有一寡咧讲国际关系诶，即个专家因咧之前嘛咧讲啥物？安讲阿强若是拍台湾，就是美国啥印度来叫因讲美国就使来承认台湾是一个国家。伊安尼讲，我来讲一个简单诶一句话，就是讲，因袂安尼做啦，因袂安尼做。我意思讲，因为安尼讲的人，因的主张是讲，只要阿强拍台湾，美国这个国家，恁就家己主动承认台湾是一个国家。我讲，这个国家绝对袂做这件代志。原因伫倒位？因为即摆遮所有的这个国家，因所讲的台湾，是
台澎金马拢包伫内底。啊，为什么是安尼讲？因为因真正咧讲的对象其实是台湾第一当局，因所讲的台湾其实咧讲中华民国政权，即个台湾第一当局实际上控制的范围，所以讲台澎金马拢是。因为中华民国所控制的范围，毋是干那台澎啊，还有金门马祖啊，所以讲，遮个国家你讲啊叫我一拍，因就马上承认台湾，比如讲因就承认台澎金马，这是无可能的。哦，所以讲，咱若是讲想要利用阿强啊拍台湾的机会要建国，啊你要得到国际社会的信任，你这个时阵咱就要讲啊足清楚的，就是讲，咱家己要先宣布。你袂使等别人讲，袂使等别人等袂，无可能等会着啦，因绝对袂主动讲。啊，叫若是拍，咱就讲，阮以用台澎为领土范围，自觉建国，宣布建国独立。金门马祖、东沙，迄是中国领土，迄是中国内政的范围，甲咱无关系。哦啊，用这个角度来去讲，其实吼。若是真正发生这个代志吼，成功的机会足大个啦。为虾米呢？因为其实我拄则有讲到823嘛，吼823，其实823迄个时阵吼，美国因都有咧想啦，因都有咧想讲，就安尼你就即个，你台湾遮吼，你即个酒介绍你讲恁就咧台湾遮办公投，办即个自觉公投，啊金门马祖遐就是恁就直接放弃。就讲美国迄个时阵咧想的，就是讲，直接按照台澎法律地位未定的状态，啊，恁即马中华民国伫台湾遮，你就台湾第一当局，你就伊遮办公投，哦，啊，金门马祖遐本来是中国领土，恁就放弃，恁就莫阁去补啊，哦，啊，恁中华民国台湾第一当局，你遮办公投，啊，遮但是主张要讲要建国，啊，你就再建立一个国家就结束。美国咧823的时阵就安尼咧讲啊啦，就咧想啊啦，啊，问题是伊甲即个。头啊讲，伊就袂接受啊，伊就讲，伊就要继续，伊就甲毛泽东伊就讲好啊嘛，因就是要甲台湾继续包伫中国内底，哦，所以你拄则所讲的即个部分，假使阿强啊来拍的时阵会使，咱若是要希望你迄个机会，其他国家来承台湾一个国家，但一定要主动宣布建国，而且。领土的范围，敢若会使包括台湾甲澎湖啦，袂使囥金门马祖。你也毋过讲较坦白的啦，讲较老实话吼，阿强啊吼，应该是袂安尼做啦。我知影讲，大家即摆拢足紧张，拢足惊的吼。因为我讲老实话啦，就是讲阿强啊拍台湾即件代志，伊真正是一动手。台湾就建国啊，一动手就建国。好，我讲阿强知影啦，毋知影啦。哦，我讲你看因阿强啊，因即马咧台湾遐附近遐，你讲伊咧做啥物军事演习啥，遮有诶无诶？你看因画迄个线，拢安怎画呢？拢安怎画？拢安怎行？因拢足乖啊。讲他人拢足乖，那按照国际法来讲，哪能足乖啊？啊，你毋是讲台湾是你的，你毋讲台湾是你的领土，啊，哪遮来讲毋是领海，拢你的领海，啊，为什么你咧做即个军事演习的时候，为什么你画迄个演习的迄个范围拢咧所谓的领海的范围的外口？为什么你不切入来？为什么你无伫咧内底演习？为什么？什么道理？所以我讲。这是足趣味的物件啦，就是讲吼，因为大家看，因为哦，恁足我，问题是咧国际法顶头，是安尼啊。伊就是要甲你还，互你甲你交了，甲你好感觉足还的，吼，互你敢若，伊就看甲你，互你还，互你看你会还你对激动，啊，就做一堆无应该做的代志。喏，其实我就简单举一个例啦，我讲这个看法大家会使思考一下，就是讲吼。1996年的时阵，即马真侪台湾人咧看1996年的时阵，拢会讲啊，就是讲迄就是台湾人，就是勇气提出来吼，啊，就是对付这个阿强啊，所以讲勇敢投票，哦，勇敢投票安尼，展示咱台湾人意志啊，那对台湾就是咱这个国家。
因为我请问一句话啦吼，1996年的时阵，当选的是啥？1996年中华民国总统选举内底，当选的是李登辉呢，当选的是国民党的候选人呢。啊，主张台湾独立的潘明敏教授，伊落选呢，伊失败呢。啊，所以你甲我讲，台湾人咧1996年的时阵投票，投出一个主张两岸是中国的，当是中国的领土，爱反攻大陆、统一中国的政党杀出来候选人。然后你甲我讲，这是台湾人民主的意志。我是感觉讲，这个嘴讲的、所想的，甲实际所做的，看到结果是相同的。啊，另外一点就是讲，咱今仔日1996年这选出来了后，这弄出来了后，基本上所有物件都无啥变嘛。主张啥，你什么宪法咧相关物件都无变。哦，啊，甚至讲李登辉迄个时阵，有中华民国总统的身份的时阵，伊个会去讲啥物？啊，迄时阵咱来讲1997年的时候，是香港毋是讲伊回归，哦，回归啦，香港回归啦。啊，迄阵李登辉1996年的时候，在讲啥物？英国你咧讲香港要回归中国的时候，你应该来甲中华民国讲啊，因为人行条约咧台北啊。你大家想看觅，李登辉中华民国总统，台湾人认为讲安尼选，你就比如台湾人讲总统的人，你遐讲香港要转去中国爱来甲中华民国讲，所以迄个到底是倒是国？大家的主张到底是啥物？我意思讲，咱袂使讲，咱今仔日认为讲啊，就是台湾是一个国家，你着甲过去这历史所发生的代志讲对无存在，因为这一切拢是连起来，大家解释拢爱讲会通。哦，啊，所以我就讲，这个阿强阿姨咧做代，我就讲，1996年，咱迄阵毋讲啥物台海危机无，迄阵讲啥物阿强阿毋是咧弹迄个飞弹，对无？哦，真正咧讲，我就是台湾提出勇敢来对抗安尼，我就讲一句话，阿强啊到底是咧甲谁斗相共啊？阿强啊，伊弹迄个飞弹到底目的是啥物？台湾人安尼互吓惊了后做决定是啥物？是毋甲中华民国揽条条？是毋选择互国民党执政？阿强啊，甲台湾人吓惊的目的是啥物？是互台湾人甲中华民国抹掉掉。中华民国是啥物件？中国政权。即嘛共款啊，即嘛犹原是共款啊。阿强啊，即嘛规工甲大家吓惊，台湾人咧惊啥？规工咧讲啊，中华民国要灭亡啊，哎，保护中华民国。这就是中国的策略啊。伊就用这啊，甲你吓惊，甲台湾人吓惊，因为台湾无了解嘛。台湾人互中华民国洗脑，或者伊是家己的国家嘛，或者中华民国会保护家己嘛。所以颠倒台湾人是你互吓惊，或者讲中华民国会保护台湾，所以规工甲伊抹掉掉，袂使互中华民国死，袂使互中华民国灭亡。你颠倒甲台湾绑伫中国内底。所以我讲吼，其实即马大家拢会规工咧惊阿强啊，哦，啊，甲反中共即个当做第一上重要的代志。我讲，其实这是最危险的，大家真正好好去思考。中华民国，伊就是我著拄则演讲，你内底有讲着，伊就是鬼门啊。哦，阿强啊，就是利用中华民国真正的主张来主张，会使统一台湾嘛。啊，阿强啊，遮的人嘛是透过中华民国的法律的制度，会使到台湾遮来嘛。问题拢是中华民国咧舞的啊，结果咱台湾人佫规工改抹掉掉，讲爱保护中华民国，啊，中华民国有咧保护台湾吗？中华民国真正有咧保护台湾吗？哦，所以我讲大家真正要好好来思考。1949年中华民国流亡到台湾遮来，讲台湾人你拢是中华民国人，大家拢爱反阿强啊。2026年啊，即马2026年啊，即马是台湾人家己讲，咱来反阿强啊。爱保护中华民国，大家拢是中华民国人。中华民国的实民是足成功的。啊，台湾人若是这点啦，看无好，看好破。对，这个现状就会继续维持落去。阿强就永远拢会继续咧威胁台湾，要甲台湾吃落。
我毋知影，这就维持现状嘛。就讲大家若是介意这个现状，我就毋知影，因为即马这个现状都是只有这种情形。所以我讲一定要建构啦，法律建构，经完成，经完成，这真侪代志拢解决啦。无即下这种问题拢会无去啊。OK。好，安尼咱真感谢信峰兄，即摆甲咱讲足侪，咱拢学着真侪，今日咱论坛就到这，好，大家再会。好，感谢，再会，感谢，拜拜。拜拜。拜拜，切开啊吼。好，感谢。